感恩我们老前人开导大牺牲，感谢许多前人辈们为道牺牲奉献的精神。那以及我们前人因为人事的引导，还有很多讲师在后学成长的这一路上给予后学很多的鼓励慈悲。那也要感谢今天我们义和圣堂有这样的一个营队，那也才让后学今天有这个机会站在这边跟大家来分享。那后学呢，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后学在补习班成长的一个经历。那因为后学从大一到就是考上嘉义大学之后，刚好遇到我们的补习团8月15人理补习团，后学是在人理8月15中秋节的时候成立。那也很巧的，在那一年后学刚好考上嘉义的学校，然后有机会就是搭上这条法船。那后学呢，就从大一到现在，在补习团学习的时间大概有7年。那后学在这么长的一段时间，然后因为今天后学的时间只有20分钟，那就是如果时间快到的话，可以提醒后学一下，因为后学不知道就是大概要就是从几分到几分这样子。那后学大概分享的是，后学自从接触补习团之后，跟道场的缘分才从此开始。那后学的生命，后学觉得也是从此不同。那从一刚开始，为什么会接触到补习团？后学其实在大学以前，就是刚才荣芳学长所介绍的，虽然是道场的子女第二代，但是一直都对于道场很陌生。那因为在那个时候，虽然我们已经有学界的一些那个就是班会，但是后学其实很少参加，然后对于道场其实也不是很喜欢。那一直到接触补习团之后，才有开始就是在道场学习。那后学接触补习团的机缘其实还蛮奇妙的，就是后学考上大学，然后刚好在嘉义那边的一个前线，然后不知道从哪里得知后学的手机，然后打电话联络后学去参加一个那时候学界的一个我们的成德班这样子。那这一段姻缘其实后学一直还觉得还蛮特别的，是因为我们一直都不知道为什么那一位前贤跟后学完全不认识。那后学大学以前也都没有在参加佛堂的活动，所以其实佛堂的前贤也都不认识后学。但他手上怎么会有后学的手机？那这个就是疑惑，一直到现在还是没有解，没有人知道他到底为什么就是莫名其妙电话簿里面就出现了后学的手机。那后学常常在想说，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缘分，然后牵引着我们在补习团、在佛堂相遇。很多可能不认识的人，就像刚才讲的，我们刚才的后学的第一张照片，后学印象中好像有参加过一次。刚才听那个我们黄领任介绍我们义和跟那个南星一起合办营队的那个照片，后学在想里面可能也有出现那个很小很小的人头在后学就应该在里面，就是很久以前后学印象有一次好像有参加过，但是呢跟贝茨还有大家不晓得认不认识，就是隔壁的这个少景学长，跟他们其实都不认识。但是呢，却因为有补习团，认识了这2位伙伴，还有其他的那个伙伴也是都是我们南新道场的一些
所有的事情就像一个家一样，所有的事情就是我们这3、4个人要去承担，要去负责。那个时候呢，其实只觉得一切都很新鲜有趣，因为毕竟从来没有接触过的东西。所以就从这样子的一个缘分，然后开始。但是呢，到果实团就是只有吃饭现象嘛。那因为佛堂，在佛堂不是只有吃饭现象这2件事情而已嘛。那我们还有很多的学习成长还有很多的疗愈要去做。但是呢，当我们不明白为什么要做的时候，我们会，就只是跟着学长姐的脚步。那认识技工老师呢，是从果实团成长营开始。那后学记得那一年，后学升上大一那时候是9月，那我们那一年的果实团成长营是10月那样子。那时候才刚接触果实团1个月。那在那之前其实也都不知道，就是果实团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东西。那后学印象很深刻，那时候我们的负责讲师演讲师就问后学说，我们10月份有一个果实团成长营，然后问后学可不可以去参加这样子。那后学当时就很疑惑啊，果实团成长营到底是什么，然后要去做什么？那2天的课程，才就是让后学那天后学印象最深刻的，其实反而不是课程，而是那一次的晚会。那一次的晚会就是经由唱道歌，然后还有读了好像几段的圣训，然后后学就是莫名的在那一整个晚会就只是读圣训跟唱道歌，然后就一直掉眼泪。那后学就觉得，就是自己也觉得很奇怪，为什么内心会有这样的冲击，然后这样子的一个感动。那后来就是现在回想起来，也许是机缘成熟，也许是就像刚才后学所讲的，在某一个时空里面，我们已经就是曾经跟技工老师有过这样的约定，要一起来到果实团，然后来学习承担。那也因为这样子，就是那一次的一个营队。你那时候才2005年，距离现在2013年，大概7、8年前。好，那从那一次的营队之后呢，其实后学就开始觉得说，自己应该要学习付出一些什么。但是呢，因为才刚接触舞团1个月，也可以说是才刚可能接触佛堂1个月。那在这1个月当中学习到的，其实还有限，那所了解佛堂的也还有限。但是后学就一心很想要，就是可能为技工老师分担些什么。那也就是因为那个晚会当中，然后了解到说，原来有一位先佛跟我们的关系竟然如此的密切。那可是呢，就是都还很就是认识的都还很粗浅。但是就是从那时候开始，然后后学开始会想要去上课。那所谓的上课就是我们来佛堂过班，然后后学发现每一次到佛堂过班，每一次的听课都让后学很法喜。那样的法喜呢，就是很难用言语去形容，好像说是学到什么嘛，又很难具体的去说明，但是就是可以感受到自己内心里的一个成长。那也因为这样子的成长，然后开始知道说自己应该如何去付出，如何可能去带领身边的同学，然后跟我们一起去沐浴在佛堂的这样的一个阶段当中。那所以后学在高中以前，就是一直都是一个还蛮不善于人际的一个人，就是后学很喜欢自己一个人默默做自己的事情，然后不去管身边的一切发生什么事。那自从那个时候就是参与舞狮团，然后开始觉得说，后学觉得应该要把这一份感动分享给大家。那也从大学的时候开始，就是
刚开始对人力其实没有很多，然后后学印象很深刻的就是后学跟贝子两个人，然后一个人在煮饭，然后一个人要出去载学弟妹，然后载完可能后学去载完后学的学妹回来之后，后学就继续煮，然后就换贝子去载他的学妹这样子，就我们两个人，然后就是去分担那一些工4分钟吗？好，去分担那一些工作。那在那当中，其实，虽然说也会感受到身体的那个疲累啊，但是就会觉得，心灵是很充实的。好，那当然在伙食团不是只有欢笑嘛，在当中我们会有争吵、有感动、有扶持，然后会有互相的磨合。但是我们一直觉得很幸运可以在伙食团认识彼此。那当然还有就是所谓心理的成长。那在伙食团很多的时候，其实并不是自己可能并不是自己喜欢做的事情。像或许刚开始就必须去突破自己，必须去跟别人就是必须去主动跟别人交谈，然后去邀约同学。那这些其实都是后学必须去突破的事情，但是后学都尝试着去做。那做了之后呢，也才知道说，其实它没有想象中的那么的困难。然后也就是因为后来人当然就越来越多嘛，不会永远只有3个人就4个人啊。那人越来越多之后呢，我们应该要去学会的就是包容，因为这么多的人，然后大家来自不同的家庭，然后来自不同的生活环境，可是却必须共事在这样的一个团体里面，所以必须学会包容。好，没有时间让大家找，或许自己承认，或许就是戴着面具的那一个。那或许觉得呢，为什么用这张照片来代表学会包容呢？因为就是必须去隐藏自己，也不是隐藏，就是必须去学会退让，不是永远都自己去出头。好，然后学会承担。或许在这一路上，因为在伙食团有很多学习的机会，然后讲师他们很慈悲，会给我们很多可以去承担、去学习的机会，那会让我们的成长非常的迅速，然后也学会了感恩跟付出。好，那其实，在伙食团的日子很就是刚才也有提到的酸甜苦辣百味俱全，就是不管是开心难过的，其实都有。那可是，在那当中，就是必须自己去走过，然后才会懂得那个各种滋味。所以有句话说：“如人饮水，冷暖自知。”那这一张照片是我们在那个98年的伙食团成长营，然后是在就是户外。那或许觉得在每一年的班会，每一年的成长营当中，就是我们会看到旧面孔，然后看到新面孔。那这代表就是我们可以接引更多陌生的人，然后来加入我们。那如果后学其实已经毕业了，然后后学还是一直在伙食团，一直在佛堂。那后学觉得为什么呢？后学自己觉得是因为在这一段时间里面，有一群陪我走过很美好回忆的人们。那也因为这里还有更多人需要后学，所以后学觉得后学会一直在这里。那最后呢，如果有讲不圆满的地方，或许我上天慈悲赦罪，那也请各位讲师、各位学长姐姐，或许多多慈悲指正，谢谢大家。谢谢各位大家的分享。我想在我算就是这么样子的温馨跟可爱感，然后就会有很多我们道场的下一代，
什么叫点心灯吗？不知道。你知道求道很好吗？好在哪里？那之后就后学的理事也就讲师就是有跟后学讲什么是求道，什么是点心灯。后学记得那时候第一次后学是说是婉拒的，因为对于刚认识，但是觉得这个地方很好的人，然后就要去点心灯，其实是有点恐惧跟害怕的。但是他们还是很热情的、持续的邀约，然后请后学去参加一些活动。那后学就觉得，久了也会思考这个问题，就是说，点心灯他们都说很好，而且这里的人都很好，应该不会被点了就被卖掉吧？所以就抱持着一个好奇心，就去看，然后就在先生们的成全下，有一天就去求得到这样。然后那一年是2009，为什么要扯到这位美国总统？因为我不是他求得到，是2019年那一年，他是美国第一位黑人的总统，然后在那一年他正式的就任这样。他后续是在那一年求得到，那是在农历的2月26号那一天，然后是我们的东方总师慈悲跟后学总三宝。那后学当下求得到，学长也会说，就是求得到都会有一些很特殊的感应。那后学就觉得，那时候还没有淡定这个词啊，后学那时候就觉得，后学需要去思考，就反应有点冷淡这样。对，然后后学其实后学那时候，研究所，然后会因为比较着重于课业，就慢慢觉得，宗教好像不值得去多研究，去多琢磨。然后再有一次翻书的时候，读到一句就是说，一位诗人写到就说，当一个人没有信仰的时候，也就是他开始信仰的时候，那后学就吓到说，当我决定不接触宗教的时候，竟然有人会愿意入后学来求道。那后学之后就觉得，就好像得到一个解释，然后释怀，然后去接受，但是还是会有一些疑问，因为真的什么，就算听了一次三宝啊，其实也没有很了解。那后学有疑问，还是会想说，不如问妈妈好了。那后学就问我妈妈说：“妈妈，你有听过求道吗？”那后学妈妈说：“有啊。”后学就奇怪，你怎么会知道？那后学就问：“你怎么知道啊？”他说：因为你们小时候我就带你们4个小孩一起去求过道了。”我说：“求过道了。”然后后学就很讶异说：“你怎么都没有跟我讲这样？”那后学的妈妈也很可爱，就是说：“都那边的真的讲袂使讲出去啊。”就每次听完三宝都会说：“这些都可以讲出去。”所以我妈妈也这样。那后学当然也想要求证，就回家的时候，有一次回家的时候就跟妈说：“那你求到了，应该有求到卡。”那我妈就很谨慎的拿出一张求道卡，对，或许知道原来自己曾经求过道，但是完全没有印象，就觉得然后在道场中，我听到前面说过一句话，就是济公老师说的就是不管若人在哪里，老师都会找到这样。所以后学才说重接金线，然后又回到了这里，然后去走入了这个佛师团，然后学习这样。那注意之后呢，浅显子就让有一
又可以学习成长，就很吸引候选，所以候选在那一联谊结束之后，也会就住进伙食团这样，然后就学习，就觉得伙食团是一个几乎食衣住行娱乐都有包含到的，对，就学习吃素，然后服装啊，就像或许现在这样，就是上班的时候有服装的要求。那最近伙食团，伙食团也有安那个佛堂，那也或许也是在伙食团内才把它理解学会，是利用森林哥的那个暑假的时候自己默默去练，自己就是自己去学会写这样，然后当然也是有学长姐慈悲教导，慢慢学。那洗的部分就是，这是我跟伙食团的一位讲师，就我训练讲师的，就是洗的部分就是后学那时候研究所自己有开车，然后开始注意伙食团，那伙食团一定会办活动嘛，办活动一定要有人，所以一定会有人，然后就要后学就很愿意的，就是开后学车去接一些学弟妹来参班啊，一些过活动，就是护送他们回家这样学习，在过程中不断的学习，然后这是以前的照片，就是那时候也比较没有太注重一些礼节，然后就会慢慢的就是我们伙食团里面也会有开一些精品的课程，那一些内部的读书会，就是借由这种学长姐的提携，然后慢慢去认识自己到底是求了什么道这样。然后这是还有伙食团因为出游，然后这是后续去阿里山的时候被罚要上车这样。然后当然是伙食团就是会办活动，然后接引学生，这一些种种都是令后学感受到就是很直接的，不同于一般的外面的团。那为什么会说再来是为了？其实一开始后学并不是那么的投入，那么发心，因为后学一开始住进去觉得，怎么跟自己来过活动的时候不一样？因为你过活动就可能就有活动那一段时间，那住进去的时候就真的是，然后会煮饭，然后会线香礼节，这些后完全没有经历过的事情。从头学起，那或许会有一点点抗拒的心理，就是因为从来就没有过的习惯，然后现在要去学的时候会有点抗拒，所以一开始或许并不是那么的投入，甚至因为严哥有当会长，然后又有打工，就常常借这个理由跟前线的妹子说今天活动或许让我参加，慢慢的，一学期就过去了。那每一学期都会有回顾，那后续那天有出席，就看了回顾的一些内容，就觉得所有的活动照片里面都没有后续，后续变成一个隐形人一样。那后续他们就会想说，我都住进来了，为什么要一直保持一个抗拒的心态？那这样子跟自己住在外面不是
吃约的时候，他们觉得可以出去玩就一个体验他不知道说原来出去还是有任务在身这样。就后学是在出国前，应该是1个月还是2、3个礼拜才知道说，原来你出去要讲一堂课哦。后学真的是穿一单这样。然后那时候的讲题是吃素的好处，那后学就觉得好像冥冥之中有点安排的，那后学就读了一些吃素好处的资料之后，那跟泰国当地的那个乌文投资团，就是我们金融区第一个在外国成立的投资团，跟他们分享，那他们都很可爱，很认真啊。对，但是后学要体现就是那一天后学一到泰国就感冒了，是报病上场这样，跟他们主动讲课。所以在那时候就觉得原来自己在台湾走这条道路的时候，原来是这么的轻松，就有开车来载你上班，然后有讲师不给签语的为你讲课。那当候选者学习当那个讲员的时候，才知道要上台真的是一件不容易的事，尤其是还要到国外去讲课，然后去讲给我们的道庆徒的时候，更是不简单。所以或许慢慢觉得，以前都是人家给你什么，你就接受，那或许也慢慢的学习，就是付出，去用自己能做到的事情去付出，然后或许觉得就是在我这块，一年一度还是要大，就过年前都要大扫除，那时候大家就会来扫除，一起来打扫。那时候忙了一天，单纯就为了打扫这件事，单纯就是一群人为投资团打扫，那累了，就会一起去吃美好的素食晚餐这样，就觉得一天其实也可以过得很平凡，但是又很充实。那为什么会青铜？其实后学也是要感谢我后学的理事佩斯学长，不断在耳边提醒后学一些，要如何，就是他会提醒后学应该要走到一段地步这样。之后学还没一头无数的时候，后学也是在我这的时候，在里面那是吃素，在外面还是会吃的。但是学长姐就会很慈悲的跟你讲，可以慢慢的学习吃素，然后慢慢的去了解就是为什么要吃素这样。所以我们的副执讲师林楚他也表示都很慈悲的就包括后学的那个伦理班还有一些系统还有家庭教育产品，让后学去慢慢的了解亲口的意义，亲口它的好处，它的一些好的影响。那后学这是其中的原因之一，后学觉得最主要的原因是后学在投资团里面，担任过那个办到的上下指引，但是有听前先讲说，当上下指引是代表光法律组跟女法律组，那后学就觉得后学没有系统，但是就觉得好像就有点不亲啊，或者是自己觉得有亲，就觉得想说应该要去正这个名言这个顺这样，所以后学才很郑重的跟我们前姐说，后学愿意亲口，然后其实那时候也犹豫要不要跟父母讲，对，因为就改吃素这件事，
到快亲口前3个小时才打电话跟后学的父母讲说，后学要亲口，对，有点就是快先斩后奏的样子，对，然后就。那当然就大家会想说，你要不要等队伍再清头啊？这样不然他们就很辛苦什么的。然后后续就很坚持就是清头，虽然就是那一段过程不是很愉快。那后续在清头之后，回家父母好像也是很开心，都会问说什么东西不可以吃，裤子要不要洗，他也是很开心，其实那时候。后续就有点很感动，就是当后续回家之后，他们会跟后续指示。那后续在红字旁变一下手功夫，有时候也会煮这个红字，因为就是因为这样的机缘，然后让后学慢慢的学习成长，然后你自己的家里有不同的方式去产生情感上的连接，对，就是让后学。然后呢，到了后学队伍，然后开始出来工作的时候，后学就在想，就是自己出去组织团，看到那么多的薪水这么直接，那他们以身试道，以延长到，后学就觉得要回报他们的方式，并不是说就像住宿一样付了钱就了事，而是认同他们的行为，去学习他们的行为，进而选择承担。那所以后学就觉得人到世界上并有他要完成的天命，所以后学在退伍之后回云林找工作，除了在云林也找家里。后学是觉得后学毕业离开了国际化，但是后学就觉得自己学习的还不够多，甚至觉得应该还有许多的学员可以来参与我们的国际化，所以后学在求职的时候就特别锁定在嘉义或云林，当然有机会就是在嘉义工作，然后又回到了嘉义。那在这当中，浅显都会说一句话，就是愿大地就大，或者是觉得自己何德何能，可以就是说，只是一个小小的想法，然后想要化为行动，回来这个人体，只是想说可以让更多的一些有缘的佛子来接近我们的佛寺头，来了解一些人生一些真正的价值、生命的价值。所以或许就很有还有契机的可以去帮伴佛寺头，就是很感谢上帝恩赐这样。那其实当你走进火寺堂的时候，那一刻，你就会发现你的世界变得很大，而且火寺堂真的是一个好大的一个家，它是一个小小的道场，那它是让你走进更大道场的一个终极站，这是后续的事，那后续就可能好，那我们谢谢秦局长的分享。那接下来是从一位头发留得非常长的一位漂亮的少年哥了哈，然后到现在已经是我们道场的亲口人才，然后想这都是果算的一种神奇的力量啊。好，那再来第三位是我们的沙果算的练读学长，那练读学长他当初来火车团的话是我们义和有一位那个永文学长嘛，然后他太太是那个新会学长嘛，对，然后他就是那个新会学长有一次在台中，那我们那时候火车团刚成立1年多，那他坐公车，然后就那一天那班公车就要骑，然后只有那个新会学长跟一个静宜大学的学生，然后坐在车站而已这样，然后那个新学长就跟那一个静宜的学生邀约来参加我们火
位伙伴，大家早安。早安。感谢上天慈悲、主圣子师福德以及各位贤贤还有各位讲师的提拔，让候选人很有荣幸来到这里分享，其实或许有点紧张。好，是这样的，因为荣光学长的意思是要做见证啊，但是候选系不知道见证什么东西，所以我就只好把一开始非常奇妙的奇遇开始说起。大家可以看到标题写着"一位想飞女孩与一张桌子的约定"。想飞女孩，我来解释一下为什么叫想飞女孩。如果你从小到大到20岁都还没有离开过家里，你说你想不想飞？国小、国中不用说，那一定是在家里嘛。高中的时候，在家隔壁的县市，骑脚车就到了。大学在家的县市，我从来都没有离开过家里。连家里的房子，怎么讲？房间呢都是大家睡一起，因为还蛮大间的，所以我们家里做隔间，所以大家自己睡就有自己的空间。然后电脑是大家一起用，所以每次做报告的时候还要等一边玩完的时候才能做报告，就很麻烦。所以其实我大学的时候就真的很希望有一个属于自己的空间，然后甚至是很希望能够一直离开家里这样子。所以那段时间其实我不是很喜欢回家，而且我大一上的时候，同时参加2个社团，又接2份工，所以我在家里真的很少。然后自己伙食团，伙食团的话时间一定是更少。然后待会就会来解释这一张桌子怎么回事这样。一开始就刚有讲到那个公车那件事情，就是当天是父亲节，我有个同学问这个日子，因为那时候是高中只考放榜的日子，跟我的那个好朋友约好说要不要去看榜单。然后约我是看我榜单的时候，他就跟我提到说有关公车上的奇遇，就遇到一个学姐，她说有超宿舍还是什么。然后其实那个同学是住离高中就是有段距离，他算是住高中学校的宿舍，所以那时候就听到那个学姐跟他说他们是敲宿舍，然后约大家一起出来吃饭，然后我就说你住在学校住这么久，没有看过人去敲你的宿舍吗？没有啊，我也觉得很奇怪，为什么会外面学校的人来敲我们宿舍？而且照理说高中宿舍应该不会有外人进去啊，所以搞半天其实我还是不懂他在讲宿舍是什么东西。直到后来我参加我才知道，原来他讲的宿舍是大学的宿舍，然后至于吃饭的那个问题，我也觉得莫名其妙。后来搞半天也是就朴实不好意思，对不对？只是当初的学姐都没有交代清楚，就像当初我跟他说，请问你们那个宿考啊，可不可以带瞎子？他那时候这样跟我说。我也不太清楚你就带去好了啦，没关系，到时候在外面显显。所以我就觉得，好，就是有点莫名其妙。所以我就在讲一下当天创考那天，其实就是开学一天。开学一天，我就跟母亲说，跟候选人妈妈说，朋友就约我去烤肉，不是烤肉，他说是素的啦。第一次烤素的，所以不知道可以吃什么东西，所以想说妈妈就刚好说有朋友。去钓虾子钓，然后说要给我们吃，不然就拿去烤好了这样。我说好吧，就带啊，不然怎么办？反正妈妈都这么交代了，就带去了。然后直到那边那个虾子就这样放了一整晚都没有动到它，还蛮可怜的。然后当天是因为真的就是有点晚，因为或许不晓得我是他的行程怎么样，我只知道考完之后呢，龙光学长当时就把我们带到客厅，在客厅团队，然后就放了 PPT，然后开始唱因为你因为我，然后我跟那同学就觉得，他们在干嘛？然后我就在那傻在那听着那边唱歌，然后什么时候不能做，然后就觉得到底要唱还是不会唱？可是我说我没听过，然后我们就这样傻傻的坐那边，然后等到结束的时候，才发现已经10点多了，然后可是电话完全没有一通，都没有人打，就觉得莫名其妙。后来等到就是请姐姐载我们回到学校的时候，因为我妈已经在校门口等着我。对，后来才得知，我妈竟然去翻我的高中毕册，然后找到我出去的那位同学的电话，然后还打给我高中老师说，可以问一下那个同学到底是谁电话吗？为什么都找到我女儿，找一整晚？他说我电话都没有讯号什么的，我还发现原来那边火场讯号真的是非常的差。所以就是那一天开学第一天就被我妈就是有点惹火我妈，而且她就跟我说："你到底去那边做什么？"我说："我不晓得，我只要 PPT 上面写的说大家都道歉啊，道歉哦，你放过来，不要提啦。"她就是非常就觉得很生气，然后而且这个可能是我这个同学，他跟我出去一天，他就被列入我妈黑名单了，所以就觉得很糟糕。然后接下来呢，我真的很乖，我那时候说真的，或许其实是一个很乖的小孩，小时候真的就是那种在班上
忘掉台词的那种。对，就是很安静，然后也不想去出风头，什么时候关我是这样子那种很安静。所以其实妈妈说什么我就照做，然后我就没有再去。可是为什么后来会再进入补习班？就是这个点，获学的隐师，他刚好是获学的学长。然后当天我记得就是国庆日的前一天，10月9号礼拜二，我都非常记得这个日子。那一天呢，早上上会计，然后我看到我的左前方一位男士非常眼熟，然后我就看一下，好像是传统那天遇到的学长，然后我就叫一下他，他说，你们在这里？这应该是我问的吧？是我们班级耶，应该是我要问你，你为什么在这里啊？你是学长啊？后来搞半天是因为他说会计太难，然后什么老师写英文他看不懂，所以他找我重修这样，然后他就重修了，对不对？然后我就遇到了一位重修的学长，然后那时候他就约我，顺便就约我说，他说，你今天晚上没有空，要不要去我家吃饭？然后我马上就心里小剧场就说，东南国女在家里吃饭蛮奇怪的。然后还好，或许有个挡箭牌，就是我参加你的社团，当时我参加热舞社跟戏篮，所以热舞社是2、3、4要练舞，然后礼拜1、礼拜4要练球，所以其实我一整个礼拜都很忙。然后就跟他说，不行，我2、3、4要练舞。他说是哦，那明天呢？我说，我刚不是讲2、3、4吗？明天礼拜3晚上练舞。没有，明天国庆日你要来学校吗？完蛋了，好，无法推脱。所以呢，我就跟他说，那我可以带上次那个坐公车那个同学一起去吗？他说，当然可以啊，很好很好。我说，还好我是自己一个人，很好，应该不会有危险这样，所以就答应他了这样。然后隔天呢，其实我根本就不知道那在哪里。应该说第一天是被姐先载去的，所以第2次你要叫我们自己去，其实有点困难的。虽然或许有停车，但是或许这就是凭印象，就只记得有一间 7，然后跟那个什么火车对面好像有一间什么卖内衣裤的之类的，就这样凭着记忆这样乱找这样，然后就直到到了我这发现，根本就不是他一个人啊，就很多人，让我方学长跟其他学长姐在那边，然后就还原来唬我，吓死我，我以为从他家到什么鬼，就是讲好像只有他一个人在家，然后会这样招待我们吃饭，我也莫名其妙的。所以那时候我就觉得还好，因为就是上次去的地方，就跟上老地也是一样。所以那时候去的时候就发现，学长，那我拿我毕业，结果后来才知道他说什么我去补习班补习，然后从楼梯上摔下来，然后妈妈带他去收紧，然后他就想说，因为他约我们来，然后他人又不在，他觉得不好意思，他就说不然你要不要跟我一起去？你要收紧关我什么事？我他妈跟你去收紧，收紧你要揪团，很好笑。所以后来我那时候就决定，那时候也读很久，就说，到底是收金收完，我到底要回来，我要回家嘞。然后想算了，不然就龙光学长就是陪我们聊到那个我那位同学就是基乙的那个宿舍门禁快要结束的时候才赶快回家，然后就陪他。所以那天其实还蛮妙，就是出去吃饭，然后就是反正最后我记得那一天也是这样，就不了了之，后来也没有说真的有联络这样子，因为当初就真的只是约吃饭，然后他人又不在。所以事实上那天也是这样不了了之，最后为什么会去呢？也是一个莫名其妙的地方。这个地方我要解释一下，这是我破学求到叫什么答应要求到当天的事情。就是破学后来会又去火车的原因，是因为刚好破学参加学校的一个就类似设计餐厅的，反正就这种比赛对。然后破学觉得在家里很不方便，刚刚说家里没有这些空间，所以我没有所谓的工作室。然后那时候刚好看到，我知道有一张桌子被放在仓库里，然后没有动，我就决定，好吧，龙光学长这张桌子可以借我吗？我就直接自己默默跑到仓库里，然后自己拿那张桌子在那边画画这样子。后来会去也是这样的原因，然后我就这样每天都去。然后至于线香的部分，其实他们那时候当时并没有跟我说，因为他们都说，我上楼一下，好，然后就去画，然后就下来，然后就每天都这样，我上楼一下，好，然后我上楼一下，好。然后有一天，那个学长可能忍不住嘛，就说你要不要跟我上一下？然后其实又开始小剧场，就是觉得我很恐怖。然后他就把我带过去了，然后我说，然后他就叫我坐在后面，我说好，我就坐在后面，然后就看他那边点头灯，然后线香，然后就最后一个程序，我们是不是应该要闪头灯？他没闪，他做了一件事情，他把灯关掉。我就看他很恐惧，这个学长要干什么？好恐怖哦！为什么要这样？然后我就觉得。没必要这么吓人吧？然后他就说，他就开始跟我讲有关求道的事情，然后我就听，我心里其实一直在想，你到底怎么会？到底要是很恐怖哎！我细心都没讲，我都忘记，我那时候都没有想到说到底度了那段时间他在讲什么东西，完全没有印象。我只知道有点害怕，我很怕等一下会下不去，你知道吗？因为那是楼上，而且它就算是顶楼加盖的，
他又刚好站在楼梯口放得下去，有个红的就会过敏，是不是？然后后来呢，为什么标题会打可以不用脱衣服？因为他讲的话我一直没有反应，然后他可能就觉得我会担心什么之类，他就说你放心，我不会叫你脱衣服。我心想，你为什么把讲脱衣服3个字，有点恐怖哎。然后我想说，然后我就有点不知道该怎么回答他。然后过没多久就在想，真的我不会叫你脱衣服。然后后来我又找到大哥，为什么他会想脱衣服？他就讲到因为之前我们一般到还没有那个通勤的时候有提到说为什么要关门，然后也怀疑是脱衣服之类的。他说我根本对一般都有认知，我不知道脱衣服这件事，是有莫名其妙的地方。所以后来是这样求到，那时候也是有点莫名其妙就求到这样。说真的，了解老师也没有，因为或许是平时的，就有点像是去庙里烧香拜拜那种感觉，就拜一下，然后去公布，然后就像保险买一下，没关系，不用很多钱，然后就求了这样。然后后来呢，会待在伙食团那么久，刚有讲到我其实不爱回家，就真的我就觉得在家里什么时候都很无聊，所以其实后学大一那段时间也没有说很常跑伙食团，反而是比如说社团练完我就待在图书馆，待到图书馆关了，然后我就回家这样。所以那时候其实并没有很长，待在时间不长，然后待伙食团时间也不长，所以其实后学真正有接触道场的时候是大二的时候，因为我在大一下的时候毅然决然把所有的打工跟社团全部退掉，因为后学累了，真的太累，因为一个礼拜怎么说，2、3、4要练舞，1、4要练球，然后礼拜五、礼拜六、礼拜日要打工，真的很长，我也不知道什么天找来那么多工，反正那时候就是很累，所以这时候就退掉，然后后来就是比较常跑火车，就大概大二那段时间，然后像后学新疆姐姐也是当时寒假的时候刚好在附近打工。然后帮大哥那时候刚好要回家，然后他就说因为我们没有人线上，他就说叫我线。后来我大概就是这样线，然后线1个月，然后才把它学会。然后像现在学妹在练这个礼节，他说来练怎么样？我说没关系，你就1个月来照3餐来线，我就相信你背不起来。我觉得当时真的是照3餐，因为中午的时候有一次休息，包括现在工商夜市在中午就不用线了，对吧？所以后来就是这样背起来，然后又渐渐比较接触伙食团这样，然后圆桌武士之约呢，为什么这样讲？因为当时就是，后学就觉得霸占人家的桌子有点不太好意思，因为那张桌子是圆形的，给大家看一下，它是圆形，真的是圆形，就一般的普通餐桌上圆形的，对。然后呢，龙旺他就说了，好吧，够我们做个交易，讲交易嘛，反正就是我们做个交换的，我给你一个空间，但是你要在某个待4年。反正大学4年就待4年，谁知道现在只待了4年，说来话长，反正就是待了大家现在这样。然后再来呢，讲到伙食团，你就会讲到就是有关素食的部分。其实素食这部分真的对后学来说真的是没有很难。我不知道为什么现在学弟妹吃素可以就是吃的那么痛苦之类的，我不知道为什么，就让他们吃素，他们就觉得天啊，为什么要吃素？一定要吃吗？我说这活动一定要吃啊，不然呢？可是就在外面，又不是在伙食团，好吧，我也不能说什么，只能说你尽力。反正就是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或许其实是还蛮特别，就是从小到大，就是反而是慢慢的肉食的摄取量会越变越少。他一开始其实后学很喜欢吃菲力牛排，可是后学最讨厌吃的就是羊肉跟猪肉这2种肉的味道，后学无法接受。我就是吃到后来高中还是国中的时候，发现菲力牛排跟羊肉味道有点接近，所以就决定不吃它。然后吃到后来发现鱼肉腥味有点特别重，所以就决定不吃它了，就吃鸡肉。然后吃鸡肉吃了一段时间，高中的时候刚好我学校对面有鸡排，那时候鸡排现在有起点，后学就想说就吃啊，反正就起点嘛，鸡腿。然后最后送的那一个，我就跟他说，帮我把所有口味都加了，因为这是我最会的鸡排。我人生中最后一块鸡排就是一个综合口味的鸡排，对，我就把它吃。然后在上大学之后，真的就是比较少碰这样子，而且甚至吃素吃习惯之后，就是去火山，因为每天都去，后来就每天都去，就吃习惯之后变成同学约我去吃麦当劳，我隔天就拉肚子，就是变成身体会有点排斥性这样子。然后后来又发现其实，宇博有一次是荣光讲师说的，因为那时候我就想不知道为什么就吃素吃的还蛮容易的，就这样。他说可能有
他就说应该是可能天生就应该要吃泰式之类的，就是那时候我妈妈没有说的事，就是真的就很特别。然后而且我奶奶一直怀疑，其实我是我那个泰州台语那个转世，我就觉得太远了，有点莫名其妙，泰州台是怎样？他说什么呢？就是阿昼上面那一辈，然后我当时也是吃素，然后什么之类的。啊，过后我们家又没有人吃素，就只有你吃素，你觉得很奇怪吗？一定是遗传啊，那遗传是隔了很多代的那个啊，然后就是这样。所以说，其实可能就是有冥冥之中，就是吃素是非常简单，就是对或者说这考验其实蛮简单的这样子。然后再来就是讲到说，慢慢的就是接触比较深之后，才发现原来或许的身边一直都有一贯道的存在，只是后学一直浑然不知。第一个呢，很好学的好面熟是后学当时带了另外一位同班同学来，然后他就跟董爸刚在聊天的时候就说，其实他发现何老师的照片有一点熟，他就说，好像是不是在哪里看过？然后后来他回去问他奶奶，才说，他小时候有学过道。我说，你求过道？然后我那时候想，你求过道，可是我后来又不你又求了一次，怎么这样？所以你其实求过道，好，没关系，这不重点。再来就是沟通不是好眼熟，这个是学伴。我那时候约一个学伴来我吃饭，然后他就上了2楼去看那个看一下就是整理看一下环境，然后他就说你们是一贯道，我说你为什么会知道？莫非是同道中人？他说因为我妈妈很虔诚。好，很好。再来呢，为什么我说奶奶妈妈有点熟？就是因为后来我才得知，奶奶曾经被邻居邀去求道，然后妈妈呢是小时候被抓去求道，全家大概就只有我们小孩没有求过道而已。爸爸我不太清楚，反正就是候选的是就是在候选的附近周围的人几乎都求过道，就连我国小同乡的同学难得来找我，然后他就说，你们是一般道？我说，你怎么知道？我说，我就小时候求过道，大家都道心怎么回事？然后就是我不知道而已，真的是莫名其妙，真的是道心就在里面，就是如果所以后来或许有时候都会说。你要知道，台湾有2300万人，现在应该不止了，80%的人都求过道，只是你不知道而已。其实我都是根据哪个，我乱掰的。然后呢，再来讲是3年保护这个，没想到候选人现在也是10年。3年保护这件事情，我后面会知道这句话的原因是，后觉得大四那一年出了一个非常严重的车祸，就骨折就对了，反正就是骨折，然后就小腿骨折，2只骨头都骨折，然后还蛮严重的，但是全身上下当然就是我那边比较严重，其他好像没什么特别的这样子。然后那时候后来有比较好的时候去参加班会的时候，荣光选的时候，其实求到后可以保你3年平安无事。真的假的？所以我当时那一年是我有一次说，因为你修的不够多。然后后来想想，我现在又累，现在是累残状态，有比较好的啦。后来算上，又过了3年，所以阅历要比业力快1步，所以后学赶快来聊阅。然后再来讲到国理中这个是真的，我比较想要讲的是这个见证啊，因为这个是当时候选的母亲，就是她得癌症，然后那时候有点算弥留状态，很多天，然后其实候选有点自知，因为那时候刚好我说要办小天使营，然后我就算一下时间，我妈妈这时候过世，然后还在花时那个丧事的时间，怎么办？小天使好会卡到然后我就偷偷在我心里，然后你要在那边放不下了，我们会好好自己生活啦，你赶快回去啊，然后好好休息。所以我觉得或许是真的自非常不爽。不过后来老师帮了我，这样讲不行没有，老师只是看我可怜而已。对，所以就是在某一次的求道，就是搬到晚刚好要现象，要献供，然后有个学弟就是要请监口下来的时候，就发现，为什么济公老师湿湿的？湿湿的，然后很潮湿的，不对啊，为什么只有金老师湿湿的，其他2位都没有湿湿的啊？莫名其妙。结果等到他把它端下的时候，发现它的水，就是我给你们看一下我们的金老师的头像是长那样子。他说那个葫芦里面有水，当他拿下来的时候是满出来的，就是有点是溢出来，然后还要很小心要端下来把它倒出来这样。然后我觉得听到之后就有点。是吗？是这样吗？然后或许得知的那时候，还赶快打电话去问龙妈妈，说龙妈妈，你在火上做了没？那个金光老师的葫芦是空的还是实心的？然后后来他说
那我是空啊，10斤不会太重了吗？哦，所以你会在那边装水吗？啊，为什么会装水？我想想，就是可能在洗头像的时候，对，我们没用洗的，我们用擦的啊。所以到里面是自来水还是母水，其实或许还是不太清楚，所以有点恐怖，对不对？然后就觉得，天啊，这水也太多了吧？因为其实15天限公里是15天收集的水，应该不会那么多啊，所以就是非常的匪夷所思。其实或许当下得知那时候，是有点体重，然后就心里就觉得，天啊，什么恐怖的事情就这样发生在我身上？那时候其实心里真的就觉得很紧张，而且又有点害怕，真的是害怕，因为真的从来没有那种见证出现在我身上。所以那时候你会觉得想说，候选生看，老师是看候选人已经受不了之类的，然后也看候选人快受不了，所以决定当初候选。所以候选真的觉得是没有像一个避宠，只是真的，因为候选人有时候妈妈会很担心候选人在火车站太晚或是什么，回家路上会发生，因为毕竟车祸那个事情真的对他打起来蛮大的感觉啊。哦，所以就是有时候其实你们发心做事情的话，其实很多命运之后就是先佛会帮助你。然后说真的，我吃饭并没有想象中的那么的困难。说真的，因为其实有些时候就是要突破自己，然后才会慢慢的去成长。我知道也是，就像我们一开始去超市的时候，也是不敢跟大家说我们习惯，然后说我们是什么基金会啊，或者什么，老师叫我们要填，要做什么研究啊，发问卷之类的，然后都那种研究所，然后发问卷。直到后来，我们终于勇敢跟我说，哦，我们是习惯大。如果你怕被骗，就不要来，好不好？所以我们是会这样，就直接跟他讲明白说清楚哦。好，那候选就先说到这边，谢谢各位。好，谢谢院长的非常精彩跟有趣的分享啊。那个水后学，然后讲的是很清楚也补充，就是那时候院长的妈妈就已经得癌症末期了，对，那大家应该知道说那个癌症末期的话，其实是很辛苦、非常痛苦的这样，对，那有时候去做化疗，那都要吃很强的止痛药这样子，对啊，所以就那一次办到，就发现壶里面有水。对，那我们几个学长就是请他把那个水拿回去，然后开始是能够帮助他妈妈的病情能够好转起来这样。但是那时候店主也会觉得说，他希望你是这样子的，哦，因为他因为小妈妈有求到，那求到之后，我们以后走完这之后也会回去那边，是回到老母的身边的嘛。因为学长希望说妈妈是不要再这么痛苦了，能够放下这样子。所以后来那个水就拿回去给他妈妈，是拿去喝嘛，然后去擦身体这样子。那之后过几天啊，对，然后隔天就是又想妈妈就很安详的回去了这样子，是这样子啊。对，好，那我们最后的话，没关系，给大家一点时间。那最后，当然我们一和生产也有伙食团啊，那在从你们的一些就是辛苦的经营之下呢，也有一票的学生的这样，对，那所以我们最后就请我们联络社团的学生跟大家做分享，那我们请从小帮大家做介绍一下。谢谢我们这个南京道场的3位学生来分享哦。那其实各位前辈们就可以发现啊，就是有时候学生就是还是要经过一些学习跟一些成长，就会发现其实他们也可以讲道理。如果一个小时的课，他们已经讲了半堂课去了。好，所以其实这些学生可塑性其实是非常高的。好，所以你看我们已经超过时间了。好，所以接下来呢，我们要请我们这个伙食团呢有2位学生也是要来跟我们各位做分享。那第一位呢，或许要邀请的呢是我们的这个思学长哦。那这个思学长呢，他或许来讲一下哦。他其实是1年级的时候呢，然后来参加我们的社团，就是人力社。那可能个性本身就比较不大声活泼哦，所以大概在他要升2年级的时候呢，我们上一任的这个社长他就跟我说，老师，我跟你讲，思说他可以接明年的社长，我讲对，是吧？他我不认识这个人，所以他就来跟后学，就是介绍给后学知道，然后就是发现好像应该可以，好，所以呢就邀请他来当社长。那因为一次呢去参加南京大
会举办的不算成长，那我就约他去。那刚好那个时候美容美术刚成立，那已经有几个学生要进来住，但是都是到处客满，都还没有新的学生。那或者就是鼓励自己要再进来住。好，那他已经房子都租好了哦。那或者那天鼓励完之后，他就当天晚上就打电话给房东说：房东不好意思啊，我想要退租，因为我想要跟同学一起住。好，所以他就搬进来不算住。然后他进来一个人就带了好几个同学一起来。好，所以还是我们现在非常优秀的学长，那我们掌声来这个当时我们的谢谢。那个各位伙伴大家好，然后其实呢，后学有机会接触到火车站就也很妙啊，就是但是因为一开始是先接触那个一队，就是先那个普训营，然后再来先比如说大专、中学、小学，然后又很荣幸的参加到南京单位的那个火车站，就是诚心产品，然后就不知道怎样，然后就进去住了学动产的，因为我们算是。就是我们算是第一个进去住的那边的学生这样，然后其实，因为我觉得就很感谢那时候南京大学办的那个新餐饮，因为在里面我了解到说一些螺丝盘啊，它的用意是什么，然后它需要用些什么，然后就知道就很莫名的，就自己就觉得好像还不错，然后当我进去录螺丝盘的时候啊，就是有一股莫名的感觉，好像有人就跟我说。你要怎样做，怎样做，怎样做，然后要怎样才能让我的运动发扬光大这样，然后当时就真的还蛮积极的，就一直想一些有的没的啊，怎样找学弟妹来啊，怎样让他们喜欢上这边啊，然后很多这样，然后就在这2年啊，就学到很多东西，然后我是觉得，就我现在这2年的心得啊，就可能一开始参加那个营队，然后我觉得营队的人都很好。就是一个人都还不错的，然后可是会觉得好像少了那么一点点东西，然后我是最近才有去想到说，就是我有找到那个我觉得少的那个东西在，就会感觉可能每次来上佛堂啊、上课啊，或者是些营队啊什么的啊，就觉得好像我们都是因为营队佛堂就短短几天才相聚，可是离开之后。上大六好像有点像陌生人，你知道？就是刚开始我的感觉是这样，感受没有很好，就觉得很可惜。就好像我们离开一队，离开工厂，往上大概又做这个车站，然后就是因为我们算在这2年啊，就很多学姐啊、教练学姐啊，然后我才会体会到说，好像很多人就是还不错，就并不会因为说。认识老母娘天上帝是否存在？天古人认为天是有情感能思想的存在者。孔子说过：或罪于天，无所导也。所作所为得罪了上天，有违天理，那么祈祷再多也是没有用的。于所否者，天厌之，做了违背良心的事情，上天就会唾弃我为乎？为天为大啊！只有天最高大天。孔子、孟子思想中，天似乎也是能安排一切的主宰。孟子也说过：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必先苦其心志，劳其筋骨，饿其体肤，空乏其身，情拂乱其所为，所以动心忍性，增益其所不能。道大道无形，生育天地；大道无形，运行日月；大道无名，掌万物，无不知其名。
向民曰道。清净经有一位真神，自从造天地以来，神的永能与神性是明明可知的，实际是眼不能见，但借着所造之物，就可以晓得，叫人无可推诿。罗马书第1章第20节，我们要如何向人证明真正有一位上帝的存在？虽然上帝的存在不需要也不可能用人的方法来证明，但是很多人都不由自主地相信宇宙当中必然有一位冥冥中的主宰。在我们生活经验中，当我们尽了所有的努力，常常会带着期望说谋事在人，成事在天，生死有命，富贵在天。当事情不太顺利时，我们也常安慰自己说天无绝人之路，若事情已经绝望了，我们只好叹息天不从人愿。最后事情若起死回生时，我们会高兴地说天理昭昭，老天有眼，有一位真神上帝，看不见的并不表示就不存在。如空中有许多电波承载着美妙的音乐影像，虽然看不见电波，只要能借着适合的方法收音机电视，我们不但能知道电波的存在，而且能与这些电波有正确的接触。上帝虽然是我们肉眼所不能见，但借着他所创造的浩瀚宇宙和微妙自然，我们就能知道有一位真上帝，万物的创始者，有一位真神太初有道与神同在，道就是神，这道太初与神同在。万物是借着他造的，凡被造的没有一样不是借着他造的。新约约翰福音1:13，圣经创世纪1.01分 5 General 1:1 起初神创造天地， General 1:2 地是空虚混沌渊面黑暗，神的灵运行在水面上。 General 1:3 神说要有光，就有了光。 General 1:4 神看光是好的，就把光暗分开了。 General 1:5 神称光为昼，称暗为夜，有晚上，有早晨，这是头一日。老母娘上帝阿拉，万物之真宰明明上帝，无量清虚至尊至圣三界十方万灵真宰老母娘，明明上帝老母娘，生天生地生万物，为天地万物生灵之真主宰，又称无生老母，又称明明上帝。上帝当知道，我们所敬奉的真神，就是四书五经所说的上帝。这真神2个字和上帝2个字，音虽不同，意思却是一样。就如大雅所说的音之谓丧失，可配上帝。朱子说上帝就是天的主宰。小雅上说按形体而论，就叫做是天；按主宰而论，
就叫做是地，既是诸子和成子两个讲解，和真神两个字的意思是一样，就可以明白，我们所敬奉的真神，就是古年间的圣人所敬奉的上帝。基督教辟邪归正论第56页，老母娘清净经云：大道无形，生育天地，可知天地之源出自于道，未有天地，先有此道。道德经首母章第52，天下有始，以为天下母。既得其母，以知其子，父守其母，莫身不在。皇母训子十戒，三戒为道如尊我如尊，生克制化老身份。三戒十方母为主，养育圣凡一灵根。道生一，一生二，二生三，三生万物。道创天地而与天地同在，自性佛，即是灵，看不见抽象，但是它却存在每一位十方善知识的身上。所谓道化成肉身，住在我们中间。天主佛与自性佛主耶稣对父神说：正如你父在我里面，我也在你里面，使他们也在我们里面。约翰17:21，道德经混成章第25，有物混成，先天地生，即西辽西，独立而不改，周行而不殆，可以为天地母。吾不知其名，自之曰道，强为之名曰大。大曰是，是曰远，远曰反。故道大，天大，地大，人亦大。狱中有四大，而人居其一焉。人法地，地法天，天法道，道法自然。大万军之耶和华说：从日出之地到日落之处，我的名在外邦中必尊为大。在各处人必奉我的名烧香马拉基书1:1，老子曰：道大，天大，地大，人亦大。道德经混成章第25，皇母老母娘即是无极老母，无极老祖，无生老母。皇母天父，天上的父耶和华万军之耶和华神，上帝真神阿拉真神主，真主造物主，为皇上帝，明上帝造真理。老母娘慈训明灵异变光，上帝赐而真宝藏无量，慈怀传一旨，清虚大化，救援皇至尊，无上威灵力，至圣心法，复贤良，三界法与慈云布十方，共沐朝母娘，万灵归根，乐欢喜，真载无为居天堂。老母娘上帝阿拉，万物之真载，明上帝，无量清虚至尊至圣，三界十方万灵真载，一点明上帝圣号之意，以明是代表先天纯阳光明本性。所以明不为是超越现象界的明，且是内在的明。超越现象界的明为天命，内在的明为人人具足的本性良知。上帝即宇宙的最高主宰，他是诸天神圣三世诸神之本，
也是宇宙唯一至尊的神。他不但是灵性之根源，也是创造宇宙生育天地运行日月长养万物的大主宰。在人而言，亦如无人本具之本性良知，如帝尧之大仁，虞舜之大巧，夏禹之大功，文王之大德，周公之大才，老子之感应，孔子之忠恕，释迦之能静，耶稣之博爱，穆圣之清真，观音之大慈，世子之喜舍，文殊之大智，普贤之大行，弥陀之平直，关圣之刚正，纯阳之虚明，五目之精中，等十方众圣，三世诸佛，一切奥义妙理，无量智慧功德，神通妙用，全是由上帝的性体中流露出来的。上帝的性体尽虚空遍法界，我们所看到的一切，所看不到的一切，全是上帝所变现的。所以我们时时刻刻都是与上帝同在的。上帝的灵光大而无极，范围天地，小而无内，细入无间。凡是日月星辰，江海井泉，白云彩虹，雨露霜雪，一花一木，一草一蛋，宇宙森罗万象，全在上帝的性海中。无量清虚形容明明上帝是无量智慧之根本，无量妙行之本处，无量功德之源头，是真空妙有，虚灵不灭的。至尊至圣世尊崇其位为至尊至贵，至高无上的，敬奉其德是圆融完美无缺的。三界十方，三界是指欲界、色界、无色界。十方指东西南北东南西北东北西南上下，表上帝的性体尽虚空遍法界无所不在。 X 三界28天图万灵真，在说明上帝的圣灵大而无极，范围天地，小而无内，细入无间，为万有之本源，万化的真主宰。所以明明上帝为一切生灵的大总持，在传统道场亦有尊称为无生老母，或以母字为代表，其意义如同明明上帝具有形上义与形象义，为万物苍生生命的大本源头。三界十方万灵真，在至尊至圣无量清虚言其本体，尊崇其位，敬奉其德，载主其尊，用在万灵，遍不恒，用在不无言为范，积极形容其大，说明其相明明上帝母字与母。
就对立。斯瓦米维达帕若提 Swami Vedabharati 着着火于加约翰一书第4章第13节，神将他的灵赐给我们，从此就知道我们是住在他里面，他也住在我们里面。约翰一书3:24，遵守神命令的，就住在神里面，神也住在他里面。我们所以知道神住在我们里面，是因他所赐给我们的圣灵。神的灵住在我们里面何处？约翰一书与约翰福音在文体上颇相似，因此可能是来自于同一个作者。福音书作者约翰，神上帝老母娘的灵住在我们里面。圣经创世纪提到上帝创造天地万物的情形，创造人时，耶和华神用地上的尘土造人，将生气吹在他鼻孔里，他就成了有灵的活人。创世纪2:7-5教阐到佛家所言正法掩藏灵山柳之净瓶主人翁真主人真如等等。儒家所言大学之道三人之行天命等等。
道家所言古神葫芦悬磬众妙之门等等，回教所言阿米木、亮木、米木回回之地等等，基督教言十字架用或施洗窄门等等。对于以上所谈之名词，没有求道的人是无法体悟的。所以说摸得着根的成佛祖，摸不着根的瞎修行，而道就是万教所要找的根。个根如没有经活佛师尊名师指点，是无法找到的。可见求道的重要。经典印证亦无有正法掩藏，涅盘妙心，实相无相，为妙法门，不立文字，教外别传。二佛在灵山莫远求，灵山只在汝心头，人人有个灵山塔，好像灵山塔下修。正法密传世尊在灵山会上，拈花示众，是时众皆默然，唯迦摄尊者破颜为笑。世尊曰：无有正法掩藏，涅盘妙心，实相无相，为妙法门，不立文字，教外别传。复主摩诃迦摄，世尊至多子塔前，命摩诃迦摄分作另作，以僧伽梨为之。遂告曰：吾以正法掩藏，密付于汝，汝当护持。五灯会元卷17佛释迦牟尼佛著僧伽梨比丘3之一，华译为众句11，又称为大一，由9条至25条制成，是作大法会，或是见国家元首重臣时所穿的。正法密传会能及会祖义。三无度世，足以袈裟遮围，不令人见。为说金刚经，至因无所住而生其心，慧能言下大悟一切万法不离自性。遂起祖言和其自性本自清净和其自性本不生灭和其自性本自具足和其自性本无动摇和其自性能生万法祖之物本性。谓慧能曰：不是本心，学法无益。若是自本心，见自本性，即名丈夫天人师佛。The lamp of the body is the eye. The lamp of the body is the eye. If therefore your eye is good, your whole body will be full of light. 马太福音第6章22，眼睛就是身上的灯。你的眼睛若了亮，全身就光明。台中国际机电会中华民国总会2001中英对照圣经新约全书 The Holy Bible New Testament Chinese and English Bilingual Edition. 窄门圣经马太福音第7章1-3 Enter by the narrow gate, for wide is the gate and broad is the way that leads to destruction, and there are many who go in by it. 你们要进窄门，因为引到灭亡。那门是宽的，路是大的，进去的人也多。台中国际机电会中华民国总会2001
中英对照圣经新约全书 The Holy Bible New Testament Chinese and English Bilingual Edition. 窄门圣经马太福音第7章1-4 Because narrow is the gate and difficult is the way which leads to life, and there are few who find it. 因到永生，那门是窄的，路是小的，找到的人也少。台中国际机电会中华民国总会2001中英对照圣经新约全书 The Holy Bible New Testament Chinese and English Bilingual Edition 048L. 佛家言不走正门，进入4生6道。胎生耳牛马羊狗之类，卵生眼鸡飞禽之类，湿生口鱼虾水族之类，化生以马以蚊虫之类，泥丸公气天神肚脐在世投胎为人，任母归根修道，目的在离苦的乐为有任母归根，方能超生了死生登圣域贤官，永脱苦海。母自垂武教皇母慈是这恩师一指点杀身难报重如山恩似海，实际心怀若不受师指点，怎能脱苦，又怎能了生死，不受考灾。上超祖下应孙全凭师力，各应当报大恩。尊师安排皇母10诫，第7诫五教圣人提出了诚恳的呼吁，一点穆罕默德可兰经文难了死，肃拜真师反摇西2点耶稣基督圣经空是玄真义。赞美诗词作高歌3点太上老君道德5前卫严谨，肃拜功常早归根4点释迦牟尼真空非空法非法，如然自在是个5点孔老夫子雄神之化之其旨。定静安律见本源，古人云白藕绿叶红莲花。三角原来是一家3大圣人发信里，得了窍妙，回老家悟有本末，是有终始，之所先后，则尽道矣。信教不爱修道，但不宜只有信教，耽误修道，本末倒置，实在可惜。点老母娘的奥妙道在使逆东郭子问于庄子曰：所谓道，呜呼！在庄子曰：无所不在。东郭子曰：其而后可。庄子曰：在蝼蚁。曰：何其下也？曰：在蹄。百。曰：何其欲？下且。曰：在瓦辟。曰：何其欲？甚且。曰：在使。逆。东郭子不应。庄子曰：夫子之问也，故不及直。正或之问于监视律系也。每下狱况，汝为末必无乎陶物，只道若是，大言亦然。周天贤3者，一名同时，其之义也。庄子之备有第22老母娘的心声，13山坡母子里乃不得已。
黄母训子10诫，1诫亦当初天未分混沌，未探妙明明无人，我空空一团，96亿元佛子先天同聚，无忧愁无烦恼，自在安然。先兄弟先姐妹生来伴随母来随母去，不离身边。极乐国任逍遥，随意玩耍，成青龙化彩凤，无量尊严，不惧寒不惧暑，无数无管无阴阳，无对待，至理纯然，暇无事任遨游。先天妙境门卷来，或下棋，或将琴弹，吃的是仙桃点琼浆，玉一穿的是登云鞋，仙衣仙衫，老母娘的心声。2论无极为圣域，至善宝静静而应通，万化万类根源，自从那教子会气数以道为母，我命七佛治理坤乾，万八在气数定天使成就，又在指丑会满地是，完全清气升为天盘部，至星斗浊气降凝为地湖海山川，至凝会天地交日月和照会阴阳和阴晕，万类生全，此即是先天妙开辟之本，无极静态及动黄及坤乾老母娘的心声。3道即理理即道虚灵之妙道生，1生2又生3，1本散万殊哉，自无入有其奥妙，是神千亿难尽言。天即成，地即立，万物其北东土，无人焉，缺少女男，纳10节为母，我无奈之处，方舍我96子妻降凡间屡次的差援佛东土，而下来一次反一次，不肯治，凡无奈何为母，我造下且93山坡弘罪了菩萨佛，南设一个大仙池，其来起早，趁机会先一邪收回礼，天众佛自就醒来，不见母面，又不见先一邪，可在哪边？老母娘的心声。4为娘我悲痛泪源自呼唤耳众等速东奔，莫要再敛，如若是先一邪教与尔等耳，哪个亦不肯再是至凡折树枝和树叶，遮寒地冷，饿了吃松果子，可饮清泉，众佛子如调回悲哀悲叹，问母我至何时方把家还母？言答3期末，打开普度清烧书清寂性清度佛缘，降道乃为救良善，降劫乃为收恶煞，血泪以余叹子归，须用真心体会老母娘的心声。末节时期，把握经现效圣法前，不畏考验，坚守愿解，共赴龙华。极乐国任逍遥，随意玩耍，成青龙化彩凤，无量尊严，在理天极乐之天国里，任意逍遥游玩，随意玩耍，成其青龙，化作彩色凤凰，任意去来，显现无量尊贵与庄严，不惧寒不惧暑，无数无管无阴阳，无对待，至理纯然，理天无寒暑冷热，总是恰是温度，无拘无束，亦无阴阳之对待，只有纯然一团理气。Hãy subscribe cho kênh Ghiền Mì Gõ để không bỏ lỡ
总之，生乃至论。为天盘部至星斗浊气，讲名为地土海山川清清之气，上升则为天。满天部满着河汉星斗，此为气界所居之处。重浊之气下降则为地，大地为重浊之气所凝结而成，形成了土海山川，此为象界所居之处。至阴会天地交日月和照会阴阳和阴晕，万类生全子会开天，丑会替地，以完成阴阳二气之分判。寅会之时，天地阴阳之气相交，日月叠相交替，阴阳阴晕而育生万物品类。此即是先天妙开辟之本无即静态即动黄即坤乾，此即是先天妙理开天辟地之本源。无极主静，属理天；太极主动，属气天；黄极主化，属象天。道即理，理即道虚灵之妙道，生一，一生二，二又生三，道即是理，理即是道，至虚至灵，万物本源之奥妙运用。道本虚灵，能生一，一能生二，二能生三，三能生万物。无极生太极，太极生两仪，两仪生三才，三才者天地人。
万物因之而生。生化万物图://LCC_LCC_2 意图像极生化5万点 JPG 天既成地既立，万物齐备东土里，无人焉缺少女男，天地既成，万物以齐备。这就是向天亦称娑婆世界、堪苦世界、苦海、此岸东土等等名称，不一而足。这世界被创立之后，尚无人焉缺少男女，整个世界乏人管理统治。那时桀为母，我无奈之处，方舍我舅六子妻降凡间。由于天地有定数，子会开天，丑会辟地，寅会需要有人降生。时机已至，老母娘亦有无奈之处，才舍下皇母之9六元胎佛子，以其降临凡间，接受种种历练，屡次的差援佛东土，而下来一次反一次不肯至凡，于是老母娘每次差遣援佛子下凡降临东土，每来一次又回去一次，就是不肯留下来治理凡间东土。无奈何为我造下血救三山托弘罪了菩萨佛，身在无可奈何之下，老母娘只好造下解救。在三山托弘罪了原本就是佛菩萨的原胎佛子，设一个大千池期来洗澡，趁机会先一邪收回礼天。老母娘还设一个大千池，好让大家一起来洗澡，趁机会将大家的千衣千鞋都收回礼天。众佛子就醒来，不见母面，又不见千衣鞋，可在哪边？众佛子就醒之后，却见不到老母娘，又不见千衣千鞋。为娘我悲痛泪源自呼唤耳，众等速东奔，莫要再敛老母娘，因为要与众原胎佛子分离，故而心中感到悲痛而流泪，并且呼唤众佛子速速往东土而去，千万别再留恋于礼天之舒适自在。若是千衣鞋交与尔等尔，哪个亦不肯再是临凡老母娘？若把千衣千鞋交给原胎佛子，则又没有一个肯降临凡间留下来治理世界。折树枝和树叶，遮寒地冷，饿了吃松果子，可饮清泉到了凡间。若天气寒冷，就折些树枝和树叶来遮盖身体，以御寒地冷。若肚子饿了，就取松子果子吃，口渴了，就取清凉泉水喝。众佛子如吊回悲哀悲叹，问母我至何时方把家还？众佛子听了老母娘如此吩咐，皆如吊失了魂魄一般，悲伤地哀嚎叹息，纷纷问老母娘：我们到什么时候才能回家呢？母言答：三期末大开普度，清烧书清寂，请清度佛缘。老母娘回答说：等到三期末节大开普度的时候，
老母娘会亲自烧书寄信给大家，并且亲自来度化众圆胎佛子，告一回家之路。家相信书皇母训子师戒以及天佛圣训都是皇母烧书信度化佛子众生。众儿女心有一悲，生大放为母，我且合同赋予。黄元听了老母娘的话语，众圆胎佛子心中有存惊疑，悲伤地放声大哭。老母娘见众佛子如此惊疑悲痛，于是写下了合同给众圆佛子，以作为将来回天之凭证。求道时的合同皆是凭证。自此，我圆佛子东土而奔至世界为男女在历人焉。从此，皇母之圆胎佛子便向东土奔驰而去，点治理世界，或为男，或为女，并传递人间烟火。母子分各东西，好不难过。自此，我众佛子受尽熬煎子各分东西，令老母娘内心好难过。而众佛子自此以后却受尽无限的折磨与煎熬。唐李白骨风师名利图煎熬，安得闲于不？至今时区只算6万年载美享而在世苦，母心难安。自三山托一别到现在，区只算来已有6万年了。自寅会生人以来，至今未知出，已将近6万年时光。每每想起众佛子在世间受苦受难，皇母内心就难以安舒。一别千古，一别6万多年。今时下运也至为母，降道差三佛半末，后普度收圆。现在时运已经到了，为换回在世间受苦的圆佛子，老母娘降下了大道，指引众生回天之路，并差遣三佛半里末后一着的普度收圆。三佛燃灯古佛释迦牟尼佛弥勒佛，如何与老母娘同在一任理时修一理，不依人修道，任指真一人一出错，一理是良心2行功了愿，天不能言，地不能喻，人能弘道，非道弘人。结论而的敦厚善良，造就母的完美圆满，儿的光明坦荡，照耀母的灵明清虚，儿的柔和宁静凝聚，母的慈悲感应，儿的知足感恩建立，母的欢乐喜乐，儿的无私无我辉映，母的无边无量，儿的屹立不摇弃入，母的永垂不朽。本尊与分身关系。 On call. 资料来源网址https://drive.google.com/files/d/0b_cars1_m_view pref equals 2 and ple equals 1 and page equals 109538991504767448305.
要
四群结局什么？有，哈哈，没错。
柳营代天院王传这个祭典活动啊，庆典活动啊，游王宫又做了场，最后要开港送王，然后烧王船。它这周围的铁鹰架一直保护，避免东西乱飘乱飞，维护安全的。附近还有停救护车。而迎往是要去凤和中学南边那边迎往，这时间是在农历中元节10月15号附近。今天礼拜二晚上，明天礼拜三晚上都有樱花园的歌仔戏看和表演。礼拜三的是孙翠凤女士的女儿他们要表演的第3代的演员要表演。柳营代天宴的活动，盐水镇地头港浪爬杠郡天宫的活动都有关系。地头港浪爬杠的郡天宫的活动要配合柳营代天宴这边，那下林保生宫的活动也都是配合柳营代天宴的活动。为到牺牲奉献的精神，那以及我们前人多位人士的引导，还有很多讲师在后学成长的这一路上给予后学很多的鼓励慈悲。那也要感谢今天我们义和圣堂有这样的一个营队，那也才让后学今天有这个机会站在这边跟大家来分享。那后学呢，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后学在补习团成长的一个经历。那因为后学从大一到就是考上嘉义大学之后，刚好遇到我们的补习团8月15人理补习团，后学是在人理8月15中秋节的时候成立。那也很巧的在那一年后学刚好考上嘉义的学校，然后有机会就是搭上这条法船。那后学呢就从大一到现在在补习团学习的时间大概有7年。那后学在这么长的一段时间，然后因为今天会学的时间只有20分钟，那就是如果时间快到的话，可以提醒会学一下，因为会学不知道就是大概要就是从几分到几分这样子。那会学大概分享的是，会学自从接触补习团之后，跟道场的缘分才从此开始。那后学的生命，后学觉得也是从此不同。那从一刚开始，为什么会接触到补习团？后学其实在大学以前，就是刚才罗芳学长所介绍的，虽然是道场的子女第2代，但是一直都对于道场很陌
陌生。那因为在那个时候，虽然我们已经有学界的一些，那个就是班会，但是后学其实很少参加，然后对于道场其实也不是很，就是不是很喜欢。那一直到接触五十团之后，才有开始就是在道场学习。那会觉得接触五十团的机缘其实还蛮奇妙的，就是或许考上大学，然后刚好在嘉义那边的一个前线，然后不知道从哪里得知后学的手机，然后打电话联络后学去参加一个那时候学界的一个我们的成德班这样子。那这一段姻缘其实后学一直还觉得还蛮特别的，是因为我们一直都不知道为什么那一位前贤跟后学完全不认识。那后学大学以前也都没有在参加佛堂的活动，所以其实佛堂的前贤也都不认识后学。但他手上怎么会有后学的手机？那这个就是疑惑，一直到现在还是没有解嘛。没有人知道他到底为什么就是莫名其妙电话簿里面就出现了后学的手机。那会觉得常常在想说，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缘分，然后牵引着我们在五十团在佛堂相遇。很多可能不认识的人，就像刚才讲的，我们刚才的后学的第一张照片，后学印象中好像有参加过一次。刚才听那个我们黄领任介绍我们义和跟那个南星一起合办营队的那个照片，后学在想里面可能也有出现那个很小很小的人头在后学就应该在里面，就是很久以前后学印象有一次好像有参加过。但是呢，跟贝茨还有大家不晓得认不认识，就是隔壁的这个少奖学长，跟他们其实都不认识，但是呢，却因为有五十团，认识了这两位伙伴，还有其他的那个伙伴也是，都是我们南星道场的一些就是学长姐，但是在接触五十团以前，我们都不认识。那或许一直在想，也许是在某一个时空里面，我们曾经有过坚定不移的约定，所以这样子的相遇，它不是一个偶然，而是必然的安排。那或许从和五十团的缘分是从围着饭桌吃饭开始。那时候的人民五十团因为草创，就是才刚开始，那所以我们也没有安排什么活动，然后每天到五十团呢，就是后学印象中就是去吃饭而已，就是很单纯的去吃饭。那当然那时候因为已经有佛堂，所以还包含线香跟吃饭。那后学呢的线香的礼节其实也是在五十团学的。在高中那时候，其实道场都会开一些礼节班嘛，那也断断续续的去参加过几次。那其中其实都不是很积极的想要去学会，因为觉得没有不会用到，因为那时候学校还没有佛堂，然后就觉得学这些礼节，为什么呢？为什么要学这些礼节呢？那时候就是到五十团之后，然后当然很自然的，吃饭之前一定要线香嘛，那才发现说，哎，原来我们每天都要做的事情。那在那个时候就很自然的，就是学会了
后学印象很深刻，那时候我们的负责讲师演讲师就问后学说，我们10月份有一个伙食团成长营，然后问后学可不可以去参加这样子。那后学当时就很疑惑啊，伙食团成长营到底是什么，然后要去做什么？那2天的课程，才就是让后学那天后学印象最深刻的，其实反而不是课程，而是那一次的晚会。那一次的晚会就是经由唱道歌，然后还有读了好像几段的圣训，然后后学就是莫名的在那一整个晚会就只是读圣训跟唱道歌，然后就一直掉眼泪。那后学就觉得，就是自己也觉得很奇怪，为什么内心会有这样的冲击，然后这样子的一个感动。那后来就是现在回想起来，也许是机缘成熟，也许是就像刚才后学所讲的，在某一个时空里面，我们已经就是曾经跟技工老师有过这样的约定，要一起来到伙食团，然后来学习承担。那也因为这样子，就是那一次的一个营队。你那时候才2005年，距离现在2013年，大概7、8年前。好，那从那一次的营队之后呢，其实后学就开始觉得说，自己应该要学习付出一些什么。但是呢，因为才刚接触舞团1个月，也可以说是才刚可能接触佛堂1个月。那在这1个月当中学习到的，其实还有限，那所了解佛堂的也还有限。但是后学就一心很想要，就是可能为技工老师分担些什么。那也就是因为那个晚会当中，然后了解到说，原来有一位先佛跟我们的关系竟然如此的密切。那可是呢，就是都还很那个，就是认识的都还很初浅。但是就是从那时候开始，然后后学开始会想要去上课。那所谓的上课就是我们来佛堂过班，然后后学发现每一次到佛堂过班，每一次的听课都让后学很法喜。那样的法喜呢，就是很难用言语去形容，好像说是学到什么嘛，又很难具体的去说明，但是就是可以感受到自己内心里的一个成长。那也因为这样子的成长，然后开始知道说自己应该如何去付出，如何去可能去带领身边的同学，然后跟我们一起去沐浴在佛堂的这样的一个经验当中。那所以从后学在高中以前，就是一直都是一个还蛮不善于人际的一个人，就是后学很喜欢自己一个人默默做自己的事情，然后不去管身边的一切发生什么事。那自从那个时候就是参与舞狮团，然后开始觉得说，后学觉得应该要把这一份感动分享
刚开始对人力其实没有很多，然后后学印象很深刻的就是后学跟贝子两个人，然后一个人在煮饭，然后一个人要出去载学弟妹，然后载完可能后学去载完后学的学妹回来之后，后学就继续煮，然后就换贝子去载他的学妹这样子，就我们两个人，然后就是去分担那一些工4分钟吗？好，去分担那一些工作。那在那当中，其实虽然说也会感受到身体的那个疲累啦，但是就会觉得心灵是很充实的。好，那当然在伙食团不是只有欢笑嘛，在当中我们会有争吵、有感动、有扶持，然后会有互相的磨合。但是我们一直觉得很幸运，可以在伙食团认识彼此。那当然还有就是所谓心灵的成长。那在伙食团很多的时候，其实并不是自己可能并不是自己喜欢做的事情。像后学刚开始就必须去突破自己，必须去跟别人就是必须去主动跟别人交谈，然后去邀约同学。那这些其实都是后学必须去突破的事情，但是后学都尝试着去做。那做了之后呢，也才知道说，其实它没有想象中的那么的困难。然后也就是因为后来人当然就越来越多嘛，不会永远只有3个人就4个人啊。那人越来越多之后呢，我们应该要去学会的就是包容，因为这么多的人，然后大家来自不同的家庭，然后来自不同的生活环境，可是却必须共事在这样的一个团体里面，所以必须学会包容。好，没有时间让大家找，或许自己承认，或许就是戴着面具的那一个。那或许觉得呢，为什么用这张照片来代表学会包容呢？因为就是必须去隐藏自己，也不是隐藏，就是必须去学会退让，不是永远都自己去出头。好，然后学会承担。或许在这一路上，就是因为在伙食团有很多学习的机会，然后讲师他们很慈悲，会给我们很多可以去承担、去学习的机会，那会让我们的成长非常的迅速，然后也学会了感恩跟付出。好，那其实，在伙食团的日子就是刚才也有提到的酸甜苦辣百味俱全，就是不管是开心难过的，其实都有。那可是，在那当中，就是必须自己去走过，然后才会懂得那个各种滋味。所以有一句话说：“如人饮水，冷暖自知。”那这一张照片是我们在98年的伙食团成长营，然后是在就是户外。那或许觉得在每一年的班会，每一年的成长营当中，就是我们会看到旧面孔，然后看到新面孔。那这代表就是我们可以接引更多陌生的人，然后来加入我们。那如果后学其实已经毕业了，然后后学还是一直在伙食团一直在投堂。那后学觉得为什么呢？后学自己觉得是因为在这一段时间里面有一群陪我走过很美好回忆的人们，那也因为这里还有更多人需要后学，所以后学觉得后学会一直在这里。那最后呢，如果有讲不圆满的地方，或许我上天慈悲赦罪，那也就请各位讲师、各位学长姐姐，或许多多慈悲指正，谢谢大家。那我们谢谢各位大家的分享。然后想在我这就是这么样子的温馨跟可爱的，然后就会有很多我们到场的下一代，然后就是
时候被实习到他在那南华念研究所的时候，然后是同一个指导教授的学生这样，对，但是一个是学姐，一个是学弟啊，不然好像学弟比学姐还要早毕业这样。一定是要讲出来的。没有啦，学姐后来指出怀孕这一招还是没有毕业这样。好，但是后来还是毕业了，最后就是带着小孩子去跟老师哭求，然后老师都放他离开南华的这样。对，好，所以第一位就是我们的那个启明学长啊，我们就掌声欢迎他来我们这里。在座的各位姐姐、各位同修，大家午安。感谢上天慈悲，主师同子、师恩以及亲人们的伟大牺牲，然后以及各位粉丝还有各位讲师、苦心栽培，让后续有机会各位同修大在这边分享学习的。那后学觉得我是马是一个很大的一个家。那后学是宜林人，然后再来到嘉义求学。那大学是在南华，研究所也是在南华。那后学是在研究所的研一的时候，由我们的叶子学姐慈悲的带领后学去火车团参与一些活动，然后慢慢的喜欢上那里的人、那里的事、那里的校友。所以当然一开始就觉得这一个地方人很好，就像一个家。那之后就久了之后，就会有一些学长就会直接的跟你说一些话，就是说，其实你知道什么叫点心灯吗？不知道。你知道求道很好吗？好在哪里？那之后就后学的理事也就讲师就是有跟后学讲什么是求道，什么是点心灯。后学记得那时候第一次后学是说是婉拒的，因为对于刚认识但是觉得这地方很好的人，然后就要去点心灯，其实是有点恐惧跟害怕的。但是他们还是很热情的持续的邀约，然后请后学去参加一些活动。那后学就觉得，久了也会思考这个问题，就是说，点心灯他们都说很好，而且这里的人都很好，应该不会被点了就被卖掉吧？所以就抱持着一个好奇心，就去听听看，然后就在先生们的拣选下，隔天就去求得道这样。然后那一年是2009，为什么要扯到这位美国总统呢？因为不是他求得道，是2009年那一年，他是美国第一位黑人的总统，然后在那一年他宣誓了就任这样。他后续是在那一年求得道，那是在农历的2月26号那一天，他是我们的东方总师慈悲跟后学讲三宝。那后学当下求得道，学长也会说，就是求得道都会有一些很特殊的感应的。那后学就觉得，那时候还没有淡定这个学啊，后学那时候就觉得，后学需要去思考，就反应有点冷淡这样。对，然后后学其实后学那时候，研究所，然后会因为比较着重于课业，就慢慢觉得，宗教好像不值得去多研究，去多琢磨。然后再有一次翻书的时候，读到一句就是说，一位诗人写到就说，当一个人没有信仰的时候，也就是他开始信仰的时
决定不接触宗教的时候，竟然有人会愿意入后学来求道。那后学之后就觉得，就好像得到一个解释，然后释怀，然后去接受，但是还是会有一些疑问，因为真的什么，就算听了一次三宝啊，其实也没有很了解。那后学有疑问，还是会想说，不如问妈妈好了。那后学就问妈妈说：“妈妈，你有听过求道吗？”那后学妈妈说：“有啊。”后学就奇怪，你怎么会知道？那后学就问：“你怎么知道啊？”他说：“因为你们小时候我就带你们4个小孩一起去求过道啦。”我说：“求过道了。”然后后学就很讶异说：“你怎么都没有跟我讲这样？”那后学的妈妈也很可爱，就是说：“就迄边的真的讲袂使讲出去啊。”对，就每次听完三宝都会说：“这些以上这些都可以讲出去。”所以我妈妈也没讲。那后学当然也想要求证，就回家的时候，有一次回家的时候就跟妈妈说：“那你求到了，应该有求到卡。”那我妈就很谨慎的拿出一张求到卡，对，或许不知道原来自己曾经求过道，但是完全没有印象，就觉得然后在道场中，我听到前面说过一句话，就是济公老师说的就是不管路人在哪里，老师都会找到这样。所以或许来说重接金线，然后又回到了这里，然后是走入了这个佛师团，然后学习这样。那注意之后呢，浅显之声就让有个诱因就是说因为是外地来的都要住宿，那想说看能不能找一些比较便宜的宿舍。那简写这种直接说，你住进火车堡很便宜包吃包住，然后包玩，然后又可以学习成长，就很吸引后学。所以后学在年一结束之后，也就住进火师团这样，然后就学习，就觉得火师团是一个几乎食衣住行娱乐都有包含到了，对，就学习吃素，然后服装就像或许现在这样，就是上班的时候有服装的要求。那最近火师团，火师团也有安那个佛堂，那也或许也是在火师团内才把礼节学会，是利用森林课的那个暑假的时候自己默默的练，自己就是自己去学会礼节这样，然后当然也是有学长姐慈悲教导，慢慢学。那行的部分就是这是我们火师团的一位讲师，就我训练讲师，就是行的部分就是后学那时候研究所自己有开车，然后开始出去火师团，那火师团一定会办活动，办活动一定要有人，所以一定会有人，然后后学就很愿意的，就是开后学车去接一些学弟妹来参班一些过活动，就是护送他们回家这样学习，在过程中不断的学习，然后这是以前的照片，就是那时候也比较没有太注重一些礼节，然后就会慢慢的就是我们火师团内也会有开一些精品课程，那一些内部的读书会，就是藉由这种学长姐的提携，然后慢慢去认识自己到底是求了什么道这样。然后这是还有火师团因为出游，然后这是后续去阿里山的时候被爸爸要上车这样。然后当然是火师团就是会办活动，然后接引学生，这一些种种都是令后学感受到就是很直接的不同于一般的外面的团体。那为什么会说再来是会呢？其实一开始后学并不是那么的投入，那么发心，因为后学
真的是，然后会煮饭，然后会线香礼节，这些完全没有经验过的事情，从头学起。那或许会有一点点抗拒的心理，就是因为从来就没有过的习惯，然后现在要去学的时候会有点抗拒，所以一开始或许并不是那么的投入，甚至因为联乐有当会长，然后又有打工，就常常借这个理由跟前线的分析说啊，今天活动或许让我参加，慢慢的一学期就过去了。那每一学期都会有回顾，那后续那一天的出席，就看了回顾的一些内容，就觉得所有的活动照片里面都没有后续，后续变成一个隐形人一样。那后续他们就会想说，我都住进来了，为什么要一直保持一个抗拒的心态？那这样子跟自己住在外面不是一样吗？所以后学，在所学会长的那个职务退下之后，就决定要好好来认识自己，住在里面的红丝团，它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地方？所以从选修简办起，甚至到最后起口碑。那当然讨论会是总的来，因为或许一直认为就是这个道理一定要去付出，或者说感受，那是或许当初就觉得很重要的一个信念。所以当后学有回念的时候，后学都会，然后就很慈悲，就是请求会问说，什么时候有班会？那后学写后面的时候都会直接报名参加，班会或是法会，因为在参与这样的盛会的时候，你才可以接受一些比较正面的能量，然后让你自己脱离一些负面的情绪，然后今天说就是一种法语滋润。那在这样的一点一滴的成长下，或许透过了学习，然后要修要会行动，慢慢的看见自己后续没有注意到的一些地方，真的是要学会感恩。然后也很荣幸的就是有机会出国帮忙。那时候后学以为当时就是只是因为讲师约的时候，当时可以出去玩就一个体验不知道说原来出去还是有任务在身这样。就后学是在出国前，应该是1个月还是2、3个礼拜才知道说，原来你出去要讲一堂课后学真的是踹一班这样。然后那时候的讲题是吃素的好处，那后学就觉得好像冥冥之中有一种安排。那后学就读了一些吃素好处的资料之后，那跟泰国当地的那个乌文投资团，就是我们金融区第一个在外国成立的投资团，跟他们分享。那他们都很可爱，很认真对。但是后学的体现就是那一天后学一到泰国就感冒了，是报名上场这样，跟他们主动讲课。所以在那时候就觉得原来自己在台湾走这条道路的时候，原来是这么的轻松，就有学姐开车来载你上班，然后有讲师不给千里的来为你讲课。那当后学者学习当那个讲员的时候，才知道要上台真的是一件不容易的事，尤其是还要到国外去讲课，还要去讲给我们的道庆徒的时候，更是不简单。所以后学慢慢觉得，以前都是人家给你什么，你就接受。那后学也慢慢的学习，就是付出，去用自己能做到的事情去付出。
所以我们的副执讲师林主他也表示就很直接的就包括后续的那个伦理发展，还有一些系统它的产品教育产品，让后续去慢慢的了解亲口的意义，亲口它的好处，它的一些好的影响。那后学这是其中的原因之后，后学觉得最主要的原因是后学在我这堂里面也担任过那个办到的上下之理，但是有听前讲是说，当上下之理是代表光法律组跟语法律组，那后学就觉得后学没有系统，但是就觉得好像就有点不清啊，或者是自己觉得有清，就觉得想说应该要去正这个名言这个顺这样，所以后学才很郑重的跟我们前姐说后学愿意系统，然后其实那时候也犹豫要不要跟父母讲，对，因为就改吃素这件事，或许是因为有听了一些讲师慈悲之后，觉得这是可行的，然后这是合理的一些体悟才愿意进口，但是要跟父母讲，就觉得除了怕他们反对，然后也怕他们会问一些或许不知道回答怎么回答的一些问题，所以或许是拖到快亲口前3个小时才打电话跟后学的父母讲说，后学要亲口，对，有点就是快先斩后奏的样子，对，然后那当然就爸妈会想说，你要不要等队伍再亲口啊？这样不然当兵很辛苦什么的。然后后学就很坚持就是亲口，虽然就是那一段过程不是很愉快。那后学在亲口之后，回家父母好像也是很开心，都会问说什么东西不可以吃，裤子要不要洗，他也是很开心，其实那时候后学就有点很感动，就是每当后学回家之后，他们都愿意后学吃素。那当然后学在我这场变得下手功夫，有时候也会煮这个汤汁，因为就是因为这样的机缘，然后让后学慢慢的学习成长，然后你自己的家里有不同的方式去产生情感上的连接，对，就是让后学。然后呢，到了后学队伍，然后开始出来工作之后，后学就在想，就是自己出去跑一跑，看到那么多的薪水这么辛苦，那他们以身试道，延长大，或许就觉得要回报他们的方式，并不是说就像住宿一样付了钱就能吃，而是认同他们的行为，去学习他们的行为，进而选择承担。那所以或许就觉得人到世界上并没有要完整的天命，所以或许在退伍之后回云林找工作，除了在云林也找家里，或许是觉得或许毕业离开了不知道，但是或许就觉得自己学习的还不够多，甚至觉得应该还有许多的学员可以来参与我们的我知道，所以或许在求职的时候就特别锁定在嘉义或云林，当然有机会就是在嘉义工作，然后又回到了嘉义。那在这当中，浅都会说一句话，就是愿大地就大，或者是觉得自己何德何能，可以就是说，只是一个小小的想法，然后想要化为行动，回来这个人体，只是想说可以让更多的一些有缘的
就还有契机的可以去帮伴你不是同这样，就是很感谢上帝这样。那其实当你走进火车场的时候，那一刻，你就会发现你的世界变得很大，而且火车场真的是一个好大的一个家，它是一个小小的道场，那它是让你走进更大道场的一个中继站，这是后学的事，那后学就可能在这里。好，那我们谢谢秦局长的分享。那接下来是从一位头发留得非常长的一位漂亮的夏天哥了哈，然后到现在已经是我们道场的进口人才，然后想这个都是果树兰的一种神奇的力量啊。好，那再来第三位是我们的沙果树兰的练读学长。那练读学长他当初来果树兰的话是我们艺人有一位那个永文学长嘛，然后他太太是那个新会学长嘛，对，然后他就是那个新会学长有一次在台中，那我们那时候果树兰刚成立1年多，那他坐公车，然后就那一天在办公室就比较奇妙，只有那个新会学长跟一个静宜大学的学生，然后坐在车上而已这样，然后那个新学长就跟那一个静宜的学生邀约来参加我们果树兰的活动这样子，对，所以坐公车去到的，对，然后那一个学生他就答应了，但他自己一个人不敢来，然后就带他的好朋友那个叶学长来这样子。对，那我们那一次的活动是办那个中秋节的串烤这样，对，然后叶学长就很客气啊，他觉得说，来这边串烤才交50块钱哦，有点太便宜了这样子，所以他就自己非常客气的带着虾子要来烤。对，好，就是这样子的一位那个很可爱的一位学妹哦，然后那到现在已经是我们就是南新大学的那个奖学班第4届的那个学员了这样，对，然后再往后走呢就是我们台中沙果专的副的讲师这样子，对，好，那我们就请我们的玉泉来跟大家做分享。各位伙伴，大家早安。早安。感谢上天慈悲、主圣子师福德以及各位贤贤还有各位讲师的提拔，让候选人很有荣幸来到这里分享，其实或许有点紧张。好，是这样的，因为荣光学长的意思是要做见证啊，但是候选系不知道见证什么东西，所以我就只好把一开始非常奇妙的奇遇开始说起。大家可以看到标题写着一位小飞女孩与一张桌子的约定。小飞女孩，我来解释一下为什么叫小飞女孩。如果你从小到大到20岁都还没有离开过家里，你说你想不想飞？国小、国中不用说，那一定是在家里嘛。高中的时候，在家隔壁的县市，骑脚车就到了。大学，在家的县市，我从来都没有离开过家里。连家里的房子，怎么讲？房间呢都是大家睡一起，因为还蛮大间的，所以我们家里做隔间，所以大家自己睡就有自己的空间。然后电脑是大家一起用，所以每次做报告的时候还要等一边玩完的路才能做报告，就很麻烦。所以其实我大学的时候就真的很希望有一个属于自己的空间，然后甚至是很希望能够一直离开家里的样子。所以那段时间其实我不是很喜欢回家，而且我大一上的时候，同时参加2个社团，又接2份工，所以我在家里真的很少。然后自己伙食团的话，时间一定是更少。然后待会就会来解释这一张桌子怎么回事这样。一开始就刚有讲到那个公车那件事情，就是当天是父亲节，我有个同学问这个日子，因为那时候是高中只考放榜的日子，跟我的那个好朋友约好说，要不要去看榜单。然后因为是看完榜单的时候，他就跟我提到说有关公车上的奇遇，就遇到一个学姐，她说有敲宿舍还是什么，
然后其他的同学是住离高中就是有段距离，他算是住高中学校的宿舍，所以那时候就听到那个学姐跟他说他们是敲宿舍，然后约大家一起出来吃饭，然后我就说你说在学校住这么久，你有看过有人去敲你的宿舍吗？我说没有啊，我也觉得很奇怪，为什么会外面学校的人来敲我们宿舍？而且照理说高中宿舍应该不会有外人进去啊，所以搞半天其实我还是不懂他在讲宿舍什么东西。直到后来我参加我才知道，原来他讲的宿舍是大学的宿舍，然后至于吃饭的那个问题，我也觉得莫名其妙。后来搞半天也是就不吃饭的意思，对不对？只是当初的学姐都没有交代清楚，就像当初我跟他说，请问你们那个宿考啊，可不可以带瞎子？他那时候这样跟我说，我也不太清楚你就带去好了啦，没关系，到时候在外面显显。所以我就觉得，好，就是有点莫名其妙。所以我在讲一下当天串考那天，其实就是开学一天。开学第一天，我就跟母亲说，跟候选妈妈说，朋友就约我要去烤肉，不是烤肉，他说是素的啦。第一次烤素的，所以不知道可以吃什么东西，所以就说妈妈就刚好说有朋友去钓虾子，钓一钓，然后说要给我们吃，不然就拿去烤好了这样。我说好吧，就带啊，不然怎么办？反正妈妈都这么交代，就带去了，然后直到那边那个虾子就这样放了一整晚都没有动到它，还蛮可怜的。然后当天是因为真的就是有点晚，因为或许不晓得我师团的行程怎么样，我只知道考完之后呢，龙学长当时就把我们带到客厅，在客厅团队，然后就放了 PPT，然后开始唱因为你因为我，然后我跟那同学就觉得，他们在干嘛？然后我们就在那傻愣愣地听着那边唱歌，然后什么时候不能做，然后就觉得到底要唱还是不会唱？可是我没听过，然后我们就这样傻傻的在那边，然后等到结束的时候，才发现已经10点多了，然后可是电话完全没有一通，都没有人打，就觉得莫名其妙。后来等到就是姐姐在我们回到学校的时候，因为我妈已经在校门口等着我，对，后来才得知，我妈竟然去翻我的高中毕册，然后找到我跟我出去那位同学的电话，然后还打给我高中老师说，可以问一下那个同学到底是哪个电话吗？为什么都找到我女儿，找一整晚，他说我电话都没有讯号什么的，我还发现原来那边火车讯号真的是非常的差，所以就是那一天开学第一天就被我妈就是就是有点惹火我妈，而且她就跟我说：“你到底去那边做什么？”我说：“我不晓得，我知道 PPT 上面写的说大家都道心啊，道心哦，你快走来，不要提啦。”他就是非常就觉得很生气，然后而且重视可能是我这个同学，就他跟我出去一天，他就被列入我妈黑名单了，所以就是非常糟糕。然后接下来呢，我真的很乖，我那时候说真的，或许其实是一个很乖的小孩，小时候真的就是那种在班上都属于那种背景人物，不知道大家了不了解背景人物意思？就是那种演戏，然后在后面站着，然后掉台词的那种。对，就是很安静，然后也不想去出风头，什么时候关我是这样子那种很安静的小孩，所以其实妈妈说什么我就照做，然后我就没有再去。可是为什么后来会再进入我们师团呢？就是这个点了，候选的隐师，他刚好是候选的学长，然后当天我记得就是国庆日的前一天，10月9号礼拜二，我都非常记得这个日子。那天呢，早上上会计，然后我看到我的左前方一位人，男士非常眼熟，然后我就看一下，好像是传考那天遇到的学长，然后我就叫一下他，他说，你们在这里吗？这应该是我问的吧，是我们班级耶，应该是我要问你，你为什么在这里啊？你是学长啊？后来搞半天是因为他说会计太难，然后什么老师写英文他看不懂，所以他找重修这样，反正他就重修了，对不对？然后我就遇到了一位重修的学长。然后那时候他就约我，顺便就约我说，他说，你今天晚上有没有空？要不要去我家吃饭？然后我马上就心里小剧场，就说，我男我女在家里吃饭蛮奇怪的。然后还好，或许有个挡箭牌，就是我参加你的社团，当时我参加热舞社跟戏篮，所以热舞社是2、3次要练舞，然后礼拜4要练球，所以其实我一整个礼拜都很忙。然后我就跟他说，不行，我2、3次要练舞。他说是哦，那明天呢？我说，我刚刚不是讲2、3次吗？明天礼拜3晚上练我，我明天国庆日你要来学校吗？完蛋了，好，无法推脱。所以呢，我就跟他说，那我可以带上次那个坐公车那个同学一起去吗？他说，当然可以啊，很好很好。我说，还好我是自己一个人，很好，应该不会有危险这样，所以就答应他了这样。然后隔天呢，其实我根本就不知道那在哪里。应该说第一天是被姐姐载去的，所以第二次你要叫我们自己去，其实有点困难的。虽然或许有停车，但是或许这是凭印象，就只记得有间 seven，然后跟那个什么火车对面好像有一间什么卖内衣裤的之类的，就这样凭着记忆这样乱找这样。
然后就直到了我主管发现，根本就不是他一个人啊，就很多人，让我方学长跟其他学长姐在那边，然后就还原来唬我，吓死我！我以为从他家到底是鬼，就是讲好像只有他一个人在家，然后会这样招待我们吃饭，我也就莫名其妙的。所以那时候我就觉得还好，因为就是上次去的地方，就跟创考地也是一样，所以那时候去的时候就发现，学长，那我毕业，就后来才知道他说什么我去补习班补习，然后从楼梯上摔下来，然后妈妈带他去收金，然后他就想说，因为他约我们来，然后他人又不在，他有点不好意思，他就说不然你要不要跟我一起去？你要收金关我什么事？我他妈跟你去收金，收金你要揪团，很好笑。所以后来我那时候就决定，那时候也撸很久，就说，到底是收金收完，我到底要回来，我要回家嘞。然后想说算了，不然就龙猫学长就是陪我们聊到那个我那位同学就是经理的那个宿舍门禁快要结束的时候，才赶快回家，然后就陪他。所以那天其实还蛮妙，就是出去吃饭，然后就是反正最后我记得那一天也是这样，就不了了之，后来也没有说真的有联络这样子，因为当初就真的只是约吃饭，然后他人又不在。所以事实上那一天也是这样不了了之，最后又为什么会去呢？也是一个莫名其妙的地方。这个地方我要解释一下，这是我破学求到叫什么答应要求到当天的情形。就是破学后来会又去火车的原因，是因为刚好破学参加学校的一个就类似设计餐店的，反正就是这种比赛对。然后破学觉得在家里很不方便，刚刚说家里没有这些空间，所以我没有所谓的工作室。然后那时候刚好看到，我知道有一张桌子被放在仓库里，然后没有动，我就决定，好吧，等我学长这张桌子可以借我吗？我就直接自己默默跑到仓库里，然后自己拿那张桌子在那边画画这样子。后来会去也是这样的原因，然后我就这样每天都去。然后至于线香的部分，其实他们那时候当时并没有跟我说，因为他们都说，我上楼一下，好，然后我就去画，然后就下来，然后就每天都这样，我上楼一下，好，然后我上楼一下，好。然后有一天那个学长可能忍不住嘛，就说你要不要跟我上来一下？然后其实又开始想去找，就是觉得我很恐怖。然后他就把我带过去了，然后我说，然后他就叫我坐在后面，我说好，我就坐在后面，然后就看他在那边点头灯，然后线香，然后就最后一个程序，我们是不是应该要闪头灯？他没闪，他做了一件事情，他把灯关掉。我们看那人恐惧，这个学长要干什么？好恐怖哦！为什么要这样？然后我就觉得没必要这么吓人吧。然后他就说，他就开始跟我讲有关求道的事情，然后我就听，我心里其实一直在想，你到底怎么会到底要看那恐怖的？我细心都没讲，我忘记我那时候都没有想到说到底度了那段时间他在讲什么东西，完全没有印象。我只知道有点害怕，我真的怕等下会下不去，你知道吗？因为那是楼上，而且它就算是顶楼加盖的，所以出口唯一出口就是楼梯口这样。然后他就刚好站在楼梯口放得下去，有恐怖的就很恐怖，真是。然后后来呢，为什么不要你会打？可以不用一直脱衣服，因为他讲话我一直没有反应。然后他可能就觉得我会担心什么之类，他就说：“你放心，我不会叫你脱衣服。”我心想，你为什么把我讲脱衣服3个字，有点恐怖然后我也想说，然后我就有点不知道该怎么回答他。然后过没多久，我就在想，真的，我不会叫你脱衣服。然后后来我又聊到大哥，为什么他会一直讲脱衣服？他就讲到因为之前我们一般到还没有那个通勤的时候有提到说，为什么要关门？然后也怀疑是脱衣服之类的。然后我根本对一般都没有认识，我不知道脱衣服这件事，是有莫名其妙的地方。所以后来是这样求到，那时候也是有点莫名其妙就求到这样。说真的，了解老师也没有，因为后学是平时的，就有点像是去庙里烧香拜拜那种感觉，就拜一下，好像公服，然后就像保险买一下没关系，不用很多钱，然后就求了这样。然后后来呢，会待在伙食团那么久的原因，刚刚有讲到我其实不爱回家，就真的就觉得在家里什么事都不能做，无聊，所以其实后学大一那一段时间也没有说很常跑火车团，反而是比如说社团练完我就待在图书馆，待到图书馆关了，然后我就回家了。所以那时候其实并没有很长，待在时间不长，然后待火车时间也不长，所以其实后学真正有接触道场的时候是大二的时候，因为我在大一下的时候毅然决然把所有的打工跟社团全部退掉，因为后学累了，真的太累，因为一个礼拜怎么说，2、3、4要练舞，1、4要练球，然后礼拜五、礼拜六、礼拜日要打工，真的很长，我也不知道什么电脑来那么多工，反正那时候就是很累，所以这时候就退掉，然后后来就是比较常跑火车团，就大概大二那段时间，然后像后学是这样理解，也是当时
假的时候刚好在附近打工，然后帮大哥那时候刚好要回家，然后他就说，因为我们那边有人线上，他就说叫我线，后来我大概就是这样线，然后线1个月，然后才把它学会，然后像现在学弟妹在练这个理解，他说好难练，不让我说没关系，你就1个月来照3餐来线，我就叫你背不起来。我学当时真的是照3餐，因为中午的时候每次休息，包括现在工商业是在中午就不用线了，对吧？所以后来就是这样背起来，然后又渐渐比较接触果实团这样，然后圆桌武士之约呢，为什么这样讲？因为当时就是候选人就觉得霸占人家的桌子有点不太好意思，因为那张桌子是圆形的，给大家看一下，它是圆形，真的是圆形，就一般的普通餐桌上圆形的，对，然后呢？然后他就说了，好吧，够我们做个交易，讲交易嘛，反正就是我们做个交换的，我给你一个空间，但是你要在我这待4年，我们反正大学4年就待4年，谁知道现在只待了4年，但是说来话长，反正就是待到现在这样。然后再来呢，讲到伙食团，一定会讲到就是有关素食的部分。其实素食这部分真的对或许来说真的是没有很难。我不知道现在学弟妹吃素可以就是吃那个碰骨之类的，我不知道为什么，就让他们吃素，他们就觉得天啊，为什么要吃素？一定要吃吗？我说这种活动一定要吃啊，不然呢？可是就在外面，又不是在伙食团，好吧，我也不能说什么，只能说你尽力。反正就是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或许其实是还蛮特别，就是从小到大，就是反而是慢慢的肉食的摄取量会越变越少。他一开始其实或许很喜欢吃菲力牛排，可是或许最讨厌吃的就是羊肉跟猪肉这2种肉的味道，或许无法接受。我就是吃到后来高中还是国中的时候，发现菲力牛排跟羊肉味道有点接近，所以就决定不吃它。然后吃到后来发现。鱼肉腥味有点特别重，所以就决定不吃它了，就吃鸡肉。然后其实鸡肉吃了一段时间，高中的时候刚好我们学校对面有鸡排，那时候鸡排现在有鸡点，后觉得就想说，反正就吃啊，反正就鸡点嘛，鸡点。然后最后送的那一个，我就跟他说，帮我把所有口味都加了，因为这是我最会的鸡排。我人生中最后一块鸡排就是一个综合口味的鸡排，对，我就把它吃。然后在上大学之后，真的就是比较少碰这样子，而且甚至吃素吃习惯之后，就是去火山，因为每天都去，后来就每天都去，就吃习惯之后，变成朋友约我去吃麦当劳，我隔天就拉肚子，就是变成身体会有点排斥性这样子。然后后来又发现，其实宇博有一次是荣光讲师说的，因为那时候我就想，为什么就吃素吃的还蛮容易的，就这样。他说可能有。后来我妈妈其实有说，她说不知道为什么，我就是在怀我的时候，怀后学的时候。妈妈只要闻到那种味道特别重的肉，她就会哭。可是很奇妙哦，她说我怀我弟弟跟我妹妹都是大鱼大肉都没有问题，就很奇怪。她说应该是可能天生就应该要吃胎一次之类的，就是那时候我妈妈没有说的事，就是真的就很特别。然后而且我奶奶一直怀疑，其实我是我那个泰州台那个转世，我就觉得太远了，有点莫名其妙。泰州台是怎样？她说什么呢？就是阿豆上面那一辈，然后我当时是吃素，然后什么之类的。我们家又没有人吃素，就说你吃素不就很奇怪吗？一定是遗传啊，那遗传是隔了很多代的那个然后就是这样。所以说其实可能就是有冥冥之中，就是吃素是非常简单，只是对我觉得说这考验其实蛮简单的这样子。然后再来就是讲到说，慢慢的就是接触比较深之后，才发现原来或许的身边一直都有一贯道的存在，只是后学一直浑然不知。第一个呢，很好学的好面手是后学当时带了另外一位同班同学来，然后他就跟董浩刚在聊天的时候就说，其实他发现刘老师的照片有一点熟，他就说，好像是不是在哪里看过？然后后来他回去问他奶奶，才说，他小时候有学过道，你求过道，然后我那时候想，你求过道，可是我后来又问你，你又求了一次，怎么这样？所以你其实求过道，好，没关系。这不重点，再来就是沟通不是好眼熟，这个是学伴。我那时候约一个学伴来我上，然后他就上了2楼去看那个看一下就是整理看一下环境，然后他就说你们是一贯道，我说你们怎么会知道？莫非是同道中人？他说因为我妈妈很虔诚。好，很好。再来呢，为什么我说奶奶妈妈有点熟？就是因为后来我才得知，奶奶曾经被邻居邀去
同学难得来找我，然后他就说，你们地方长，我说，你怎么知道？我说，我就想说说到，大家都道心怎么回事？然后就是我不知道而已，真的是莫名其妙，真的是道心就在里面，就是所以后来或许有时候都会说，你要知道台湾有2300万人，现在应该不止了，80%的人都求过道，只是你不知道而已。其实我都是根据哪个，我乱买的。然后呢，再来主要是3年保护这个，可以讲到后学期现在也是实验。3年保护这件事情，我后面会知道这句话的原因是，后学大4那一年出了一个非常严重的车祸，就骨折就对了，反正就是骨折，然后就小腿骨折，2只骨头都骨折，然后还蛮严重的，但是全身上下大概就我那边比较严重，其他都好像没什么特别的这样子。然后那时候后来有比较好的时候去参加班会的时候，荣光学就说，其实求到后可以保你3年平安无事。真的假的？所以我当时那一年是我有一次说，因为你修的够多。然后后来想想，我现在又累残，现在是累残状态，有比较好的啦。后来算算，又过了3年，所以阅历要比业力快一步，所以后学赶快来疗愈。然后再来讲到国理中的这个是真的，我比较想要讲的是这个见证啊，因为这个是当时候选的母亲，就是她得是癌症，然后那时候有点算弥留状态，很多天，然后其实候选有点自私，因为那时候刚好我是要办小天使营，然后我就算一下时间啊，我妈妈这时候过世，然后还要花时间的那个丧事的时间，怎么办？小天使营好会卡到然后我就偷偷在我说，妈，你要在那边放不下了，我们会好好自己生活啦，你赶快回去啦，赶快好好休息。所以我觉得后学是真的自私非常不爽。不过后来老师帮了我，这样讲不行啊，没有，老师只是看我可怜而已。对，所以就是在某一次的求道，就是搬到我刚好要线下，要线供，然后有个学弟就是要请监头下来的时候，就发现，为什么技工老师湿湿的，然后很潮湿的，不对啊，为什么只有金老师湿湿的，其他人都没有湿湿的莫名其妙。结果等到他把它端下来的时候，发现它的水，就是我给你们看一下我们的金老师的头像是长那样子。他说那个葫芦里面有水，当他拿下来的时候是满出来的，就是有点是溢出来，然后还要很小心要端下来把它倒出来这样。然后学习听到之后就有点。是老师这样吗？然后或许得知的那时候，还赶快打电话去问龙妈妈，龙妈妈在你在火上住了2年，那个金老师的葫芦是空的还是实心的？然后来，当然是空的，实心不会太重了吗？所以你们会在那边装水吗？为什么会装水？我想想，就是可能在洗佛像的时候，不对，我们没用洗，我们都用擦的所以到里面是自来水还是母污水，其实或许还是不太清楚。所以有点恐怖，对不对？然后就觉得，天啊，这水也太多了吧？因为其实15天限供一次，15天收集的水应该不会那么多啊，所以就是非常的匪夷所思。其实后学当下得知那时候，是有点紧凑，然后就心里就觉得，天啊，什么恐怖的事情就这样发生在我身上？那时候其实心里真的就觉得很紧张，而且又有点害怕，真的是害怕，因为真的从来没有那种见证出现在我身上，所以那时候其实后学想说。后学生看，老师是看后学母亲受不了之类的，然后也看后学快受不了，所以决定帮助后学。所以后学真的觉得是没有像一个必从值是真的，因为后学生有时候妈妈会很担心后学在火车上太晚或是什么，回家路上会发生，因为毕竟车祸那个事情真的对他打起来蛮大的感觉所以就是有时候其实你们发心做事情的话，其实很多命运之后就是先佛会帮助你。然后说真的，我吃饭。并没有想象中的那么的困难。说真的，因为其实有些时候就是要突破自己，然后才会慢慢的去成长。火师团也是，就像我们一开始去敲书的时候，也是不敢跟大家说我们机关，都说我们是什么基金会啊，或者什么，老师叫我们要做什么研究啊，发问卷之类的，很多那种研究所，然后发问卷。然后后来我们终于勇敢跟我说，我们是习惯法。如果你怕被骗，就不要来，好不好？所以我们是会这样，就直接跟他讲，你把它说清楚好，那候选就先说到这边，谢谢各位。好，谢谢院长的非常精彩跟有趣的分享鼓舞那个水后学，然后讲的是很清楚，也补充
超过时间的。所以接下来呢，我们要请我们这个伙食团呢有2位学生也是要来跟我们各位做分享。那第一位呢，或许要邀请的呢是我们的这个思学长那这个思学长呢，他会来讲一下他其实是1年级的时候呢，然后来参加我们的社团，就是人力社。那可能个性本身就比较不大声活泼所以在他要升2年级的时候呢，我们上一任的这个社长他就跟我说，老师，我跟你讲，说他可以接明年的社长东西，对吧？我不认识这个人，所以他就来跟同学就是介绍给同学知道，然后就是发现好像应该可以，所以呢就邀请他来当社长。那又一次呢去参加南京大会举办的算成长，那我就约他去。那刚好那个时候美容算刚成立，那已经有几个学生要进来住，但是都是到处客满，都还没有新的学生。那或者就是鼓励支持要再进来住。那他已经房子都租好了那或者那天鼓励完之后，他就当天晚上就打电话给房东说，房东不好意思我想要退租，因为我想要跟同学一起住。所以他就搬进来我这住。然后进来一个人就带了好几个同学一起住。所以还是我们现在非常优秀的学长，那我们掌声来这个欢迎我们的学长。各位伙伴大家好，然后其实呢，或许有机会接触到伙食团就也很妙就是但是因为一开始是先接触那个营队，就是先那个补训营，然后再来接比如说大专、中学、小学，然后就很荣幸的参加到南京大会的那个伙食团，就是诚心产品，然后就不知道怎样，然后就进去住了学生伙食团家，因为我们算是，就是我们算是第一个进去住的那边的学生然后其实，因为我觉得就很感谢那时候南京大会办的那个新餐饮，因为在里面我了解到说一些伙食团它的用意是什么，然后它需要做些什么，然后就知道就很莫名的，就自己就觉得好像还不错。然后当我进去伙食团的时候就是有一股莫名的感觉，好像有人就跟我说，你要怎样做，然后要怎样才能让我的运动发扬光大这样。然后当时就真的还蛮积极的，就一直想一些有的没的怎样找学弟妹来怎样让他们喜欢上这边然后很多这样。然后就在这2年就学到很多东西。然后我是觉得，就现在这2年的心得就可能一开始参加那个营队，然后我也觉得营队的人都很好。就是一个人都还不错的然后可是会觉得好像少了那么一点点东西。然后我是最近才有去想到说，就是我都找到那个我觉得少的那个东西就会感觉可能每次来上国场上课或者是些营队什么的就觉得好像我们都是因为营队国场就短短几天才相遇，可是离开之后，大家又好像有点像陌生人就是刚开始我的感受就很好，就觉得很可惜，就好像我们离开营队，离开国场，马上大家又做出这个选择。然后就是因为伙食团在这2年就很多学姐教你一些然后我才会体会到说好像很多人就是还不错，就并不会因为说。认识老母娘天上帝是否存在天？古人认为天是有情感能思想的存在者。孔子说过：或罪于天，无所导也。所作所为得罪了上天，有违天理。那么祈祷再多也是没有用的。予所否者，
天厌之做了违背良心的事情，上天就会唾弃我为乎？为天为大啊！只有天最高大。天，孔子、孟子思想中，天似乎也是能安排一切的主宰。孟子也说过：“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必先苦其心志，劳其筋骨，饿其体肤，空乏其身，情拂乱其所为，所以动心忍性，增益其所不能。道大道无形，生育天地；大道无形，运行日月；大道无名，掌养万物。吾不知其名，想名曰道。”清净经有一位真神，自从造天地以来，神的永能与神性是明明可知的，实际是眼不能见，但借着所造之物，就可以晓得，叫人无可推诿。罗马书第1章第20节，我们要如何向人证明真正有一位上帝的存在？虽然上帝的存在不需要也不可能用人的方法来证明，但是很多人都不由自主地相信宇宙当中必然有一位冥冥中的主宰。在我们生活经验中，当我们尽了所有的努力，常常会带着希望说谋事在人，成事在天，生死有命，富贵在天。当事情不太顺利时，我们也常安慰自己说天无绝人之路，若事情已经绝望了，我们只好叹息天不从人愿。最后事情若起死回生时，我们会高兴地说天理昭昭，老天有眼，有一位真神上帝，看不见的并不表示就不存在。如空中有许多电波承载着美妙的音乐影像，虽然看不见电波，只要能借着适合的方法收音机电视，我们不但能知道电波的存在，而且能与这些电波有正确的接触。上帝虽然是我们肉眼所不能见，但借着他所创造的浩瀚宇宙和微妙自然，我们就能知道有一位真上帝，万物的创始者，有一位真神太初有道与神同在，道就是神，这道太初与神同在。万物是借着他造的，凡被造的没有一样不是借着他造的。新约翰福音1:13，圣经创世纪1:01 5 General 1:1 起初神创造天地， General 1:2 地是空虚混沌渊面黑暗，神的灵运行在水面上。 General 1:3 神说要有光，就有了光。 General 1:4 神看光是好的，就把光暗分开了。 General 1:5 神称光为昼，称暗为夜，有晚上有早晨，这是头一日。
老母娘上帝阿拉，万物之真宰明明上帝无量清虚至尊至圣三界十方万灵真宰老母娘，明明上帝老母娘，生天生地生万物，为天地万物生灵之真主宰，又称无生老母，又称明明上帝。上帝当知道，我们所敬奉的真神，就是四书五经所说的上帝。这真神两个字和上帝两个字，音虽不同，意思却是一样。就如大雅所说的音之谓丧失，克配上帝。朱子说，上帝就是天的主宰。小雅上说，按形体而论，就叫做是天；按主宰而论，就叫做是地。既是朱子和程子两个讲解，和真神两个字的意思是一样，就可以明白，我们所敬奉的真神，就是古年间的圣人所敬奉的上帝。基督教辟邪归正论第56页，老母娘清净经云：大道无形，生育天地，可知天地之源出自于道，未有天地先有此道。道德经首母章第52，天下有始，以为天下母。既得其母，以知其子，父守其母，莫身不殆。皇母训子十戒，三戒为道如尊我如尊，生克制化老身份。三戒十方母为主，养育圣凡一灵根。道生一，一生二，二生三，三生万物。道创天地而与天地同在，自性佛，即是灵，看不见抽象，但是它却存在每一位十方善知识的身上。所谓道化成肉身，住在我们中间。天主国与自性佛主耶稣对父神说，正如你父在我里面，我也在你里面，使他们也在我们里面。约翰17:21，道德经混成章第25，有物混成，先天地生，即西辽西，独立而不改，周行而不殆，可以为天地母。吾不知其名，自之曰道，强为之名曰大。大曰始，始曰远，远曰反。故道大，天大，地大，人亦大。狱中有四大，而人居其一焉。人法地，地法天，天法道，道法自然。大万军之耶和华说，从日出之地到日落之处，我的名在外邦中必尊为大。在各处人必奉我的名烧香。马拉基书1:1，老子曰：道大，天大，地大，人亦大。道德经混成章第25，皇母老母娘，即是无极老母、无极老祖、无生老母。皇母天父，天上的父耶和华万军之耶和华神，上帝真神阿拉，阿拉真神主，真主造
造物主为皇上帝，明上帝造真理。老母娘慈训明灵异变光上帝赐而真宝藏无量慈怀传意旨清虚大化救援皇至尊无上威灵力至圣心法复贤良三界法与慈云布十方共沐朝母娘万灵归根乐欢喜真载无为居天堂老母娘上帝阿拉万物之真载明上帝无量清虚至尊至圣三界十方万灵真载一点明上帝圣号之意以明是代表先天纯阳光明本性。所以明不为是超越现象界的明，且是内在的明。超越现象界的明为天命，内在的明为人具足的本性良知。上帝即宇宙的最高主宰，他是诸天神圣三世诸神之本。也是宇宙唯一至尊的神，他不但是灵性之根源，也是创造宇宙生育天地运行日月长养万物的大主宰。在人而言，亦如无人本具之本性良知，如地尧之大仁，虞舜之大巧，夏禹之大功，文王之道德，周公之大才，老子之感应，孔子之忠恕，释迦之能静，耶稣之博爱，穆圣之清真，观音之道慈，世子之喜舍，文殊之大智，普贤之大行，弥陀之平直，关圣之刚正，纯阳之虚明，五目之精中等十方众圣，三世诸佛，一切奥义妙理，无量智慧功德，神通妙用，全是由上帝的性体中流露出来的。上帝的性体尽虚空遍法界，我们所看到的一切，所看不到的一切，全是上帝所变现的。所以我们时时刻刻都是与上帝同在的。上帝的灵光大而无极，范围天地，小而无内，细入无间。凡是日月星辰，江海井泉，白云彩虹，雨露霜雪，一花一木，一草一蛋，宇宙森罗万象，全在上帝的性海中。无量清虚形容明上帝是无量智慧之根本，无量妙行之本处，无量功德之源头，是真空妙有，虚灵不灭的。至尊至圣世尊崇其位为至尊至贵，至高无上的。敬奉其德是圆融完美无缺的。三界十方，三界是指欲界、色界、无色界。十方指东西南北东南西北东北西南上下，表上帝的性体尽虚空遍法界无所不在。X 三界28天图万灵真，在说明上帝的圣灵大而无极，范围天地，小而无内，细入无间，为万有之本源，万化的真主宰。所以明上帝为一切生灵的大总持，在传统道场亦有尊称为无生老母或以母字为代表，其意义如同
形上义与形象义，为万物苍生生命的大本源头。三界十方万灵真在至尊至圣无量清虚言其本体尊崇其位敬奉其德载主其尊用在万灵便不恒用在不无言为范其及形容其大说明其相明上帝母字与母同音同义，字形与父母字相近。母字的情义一点中家中是天下之大本，代表体是阴阳，代表用体用合一为母，有体无用则至空，有用无体乃直相，即体即用即用即体，体用合一即是佛也。二点点代表无极，点代表真如本心。三点中线拉直透出圈外，表示超乎太极之外，贯乎太极之中。四点母字正转90度，表示先天灵性之母。先天母乃外灵主宰，灵性之母亲无形永久之如来自性。太极字的形义中是天下之大本，代表体。两点是阴阳，代表用，从代表无极，众生阴阳从直心代表真如本心。太极图各教圣人对老母娘的尊称一点如叫天上帝、明上帝为皇上帝等，中庸交涉之理，所以是上帝。天命之谓请，诗经小雅明上帝昭灵下土，大雅上帝灵汝无二耳心。书经汤告为皇上帝，降忠于下民，若有恒性。二点佛教大日如来毗卢遮那无生等法华文具会本法身如来名毗卢，此翻译片一切处。坛经一问品若悟无生顿法，见西方只在刹那。大日经书亦云：梵音毗卢遮那者，是日之别名，即除安片名之意也。同16曰：所谓毗卢那者，日也。如世间之日，能除一切暗明，而生长一切万物，成一切众生是也。今法身如来亦复如是，故以为喻也。三点道教无道无极天尊等。道德经有物混成，先天地生，即西辽西，独立而不改，周行而不殆，可以为天下母。吾不知其名，自之曰道。天下万物生于有，有生于无。四点也叫真神、耶和华天主、天父上帝等。圣经创世纪，上帝照自己的形象创造了人。五点回教阿拉真主。乌克兰经卷一奉大人大慈真主之名，六点先天大道无生老母明上帝无量清虚至尊至圣三界十方万灵真在。真主古兰经，如果你问他们谁创造了天地，
制服了日月，他们必定说真主296亿。如果你问他们谁从云中降下雨水而借雨水使已死的大地复活呢？他们必定说真主2963。真主古兰经，他是真主，是独一的主。112真主是万物所仰赖的。1122他不生，也不被生。1123没有任何物可以与他匹敌。1124真神道，上帝生命在他头，这生命就是人的光，内光是真光，照亮一切生在世上的人。这等人不是从血气生的，不是从情欲生的，也不是从人意生的，乃是从上帝生的道，成了肉身，住在我们中间，充满的有恩典，有真理。约翰福音1491314耶和华 Yav 耶和华 Yav/Yahweh/ 的称呼，在原文之意义，乃是自有拥有的他，亦即不生不灭诸天之国与神之国，神为诸天之国之上的主宰，母居里天，在诸天之上，为万灵真宰。诸天之国与神之国，宇宙能量，整个宇宙充斥着舞动的能量。除了此舞动的能量，我们的宇宙一无所有。在某个时间点，这些能量分成许多有知觉的能量与无知觉的能量，从而有意分为二就对立。斯瓦米维达帕若提 Swami Vedabharavi 者着火于家约翰一书第4章第13节，神将他的灵赐给我们，从此就知道我们是住在他里面，他也住在我们里面。约翰一书3:24遵守神命令的，就住在神里面，神也住在他里面。我们所以知道神住在我们里面，是因他所赐给我们的圣灵。神的灵住在我们里面何处？约翰一书与约翰福音在文体上颇相似，因此可能是来自于同一个作者。福音书作者约翰，神上帝老母娘的灵住在我们里面。圣经创世纪提到上帝创造天地万物的情形。创造人时，耶和华神用地上的尘土造人，将生气吹在他鼻孔里，他就成了有灵的活人。创世纪275教产道佛家所言正法掩藏灵山柳之净瓶主人翁真主人真如等等。儒家所言大学之道三人之行天命等等。道家所言古神荼毒玄牝众妙之门等等。回教所言阿米木、亮木、米木回回之地等等。基督教言十字架用火施洗窄门等等。对于以上所谈之名词，没有求道的人是无法体悟的。所以说摸得着根的成佛祖。
摸不着根的瞎修行，而道就是万教所要找的根。个根如没有经活佛师尊名师指点，是无法找到的。可见求道的重要。经典印证亦无有正法掩藏，涅盘妙心，实相无相，为妙法门，不立文字，教外别传。二佛在灵山莫远求，灵山只在汝心头，人人有个灵山塔，好像灵山塔下修。正法密传世尊在灵山会上，拈花示众，是时众皆默然，唯迦摄尊者破颜为笑。世尊曰：无有正法掩藏，涅盘妙心，实相无相，为妙法门，不立文字，教外别传。复主摩诃迦摄。世尊至多子塔前，命摩诃迦摄分作另作，以僧伽梨为之。遂告曰：吾以正法掩藏，密付于汝，汝当护持。五灯会元卷17佛释迦牟尼佛著僧伽梨比丘3之一，华译为众句11，又称为大一，由9条至25条制成，是作大法会，或是见国家元首重臣时所穿的。正法密传会能及会祖义。三无度世，足以袈裟遮为，不令人见。未说金刚经，至因无所住而生其心，慧能言下大悟一切万法不离自性。遂起祖言和其自性本自清净和其自性本不生灭和其自性本自具足和其自性本无动摇和其自性能生万法组之物本性。谓慧能曰：不是本心，学法无益。若是自本心，见自本性，即名丈夫天人师佛。The lamp of the body is the eye. The lamp of the body is the eye. If therefore your eye is good, your whole body will be full of light. 马太福音第6章22，眼睛就是身上的灯。你的眼睛若了亮，全身就光明。台中国际机电会中华民国总会2001中英对照圣经新约全书 The Holy Bible New Testament Chinese and English Bilingual Edition. 窄门圣经马太福音第7章1-3 Enter by the narrow gate, for wide is the gate and broad is the way that leads to destruction, and there are many who go in by it. 你们要进窄门，因为引到灭亡。那门是宽的，路是大的，进去的人也多。台中国际机电会中华民国总会2001中英对照圣经新约全书 The Holy Bible New Testament Chinese and English Bilingual Edition. 窄门圣经马太福音第7章1-4 Because narrow is the gate and difficult is the way which leads to life, and there are few who find it. 因到永生，那门是窄的，路是小的，找到的人也少。
台中国际机电会中华民国总会2001中英对照圣经新约全书 The Holy Bible New Testament Chinese and English Bilingual Edition 048L 佛家言不走正门，进入四生六道。胎生二牛马羊狗之类，卵生眼鸡飞禽之类，湿生口鱼虾水族之类，化生以马以蚊虫之类，迷顽公气天神，度其在世投胎为人，任母归根修道，目的在离苦的乐为有任母归根，方能超生了死生，登圣域贤官，永脱苦海。母自垂武，教皇母慈是这恩师，一指点杀身难报，重如山恩似海，实际心怀若不受师指点，怎能脱苦，又怎能了生死？不受好哉！上超祖，下应孙，全凭师力，各应当报大恩。尊师安排，皇母十诫第7诫，五教圣人提出了诚恳的呼吁，一点穆罕默德可兰经文难了死。肃拜真师反摇西2点耶稣基督圣经空是玄真义。赞美诗词作高歌3点太上老君道德5前卫严谨。肃拜功常早归根4点释迦牟尼真空非空法非法，如然自在是个5点孔老夫子雄神之化之其旨。定静安律见本源，古人云白藕绿叶红莲花。三角原来是一家3大圣人发庆礼，得了巧妙回老家务有本末，事有终始，之所先后，则敬道矣。信教不爱修道，但不宜只有信教，耽误修道，本末倒置。实在可惜，点老母娘的奥妙道在使逆东郭子问于庄子曰：所谓道，呜呼！在庄子曰：无所不在。东郭子曰：其而后可。庄子曰：在蝼蚁。曰：何其下也？曰：在蹄。百。曰：何其欲？下且？曰：在瓦辟。曰：何其欲？甚且？曰：在使。逆。东郭子不应。庄子曰：夫子之问也，故不及直。正或之问于监视律系也。每下狱况，汝为莫必，无乎陶物。指道若是，大言亦然。周天贤3者，一名同时，其之义也。庄子之备有第22老母娘的心声，13山坡母子礼，乃不得已。皇母训子10诫，1诫亦当初天未分，混沌未探妙明明无人，或空空一团，96亿元佛子先天同聚，无忧愁无烦恼，自在安然。先兄弟先姐妹生来伴，随母来随母去，不离身边。极乐国任逍遥，随意玩耍，成青龙画彩凤，无量尊严，不惧寒不惧暑，无数无管无阴阳，无对待，至理纯然，暇无事任遨游。先天妙境门卷来，或下棋，或将琴弹，吃的是仙桃点琼，将玉一穿的是登云鞋，仙衣仙衫。
老母娘的心声。2. 论无极为圣欲至善宝，静静而应通，万化万类根源，自从那骄子会气数以道为母，我命七佛治理坤乾，万八在气数定天使成就，又在指丑会满地是完全清气，升为天盘部，至星斗浊气，降凝为地土海山川，至凝会天地交日月和照会阴阳和阴晕，万类生全，此即是先天妙开辟之本，无极静态及动狂及坤乾老母娘的心声。3. 道即理理即道虚灵之妙道生一生二又生三，一本散万殊哉，自无入有其奥妙，是神天意难尽言，天即成地即立，万物其北东土，无人焉，缺少女男，那时节为母，我无奈之处，方舍我就六子七将凡间屡次的差援佛东土而下来，一次反一次不肯治，凡无奈何为母，我造下且就三山坡红醉了菩萨佛难设一个大仙池，其来起早趁机会先一邪收回礼天众佛自救醒来，不见母面，又不见先一邪，可在哪边老母娘的心声？4. 为娘我悲痛泪源自呼唤耳众等速东奔，莫要再敛，如若是先一邪教与尔等耳，哪个亦不肯再是至凡折树枝和树叶，遮寒地冷饿了失踪佛子，可引心泉众佛子如吊回悲哀悲叹，问母我至何时方把家还母？言答3期末，打开普度清烧书清寂性清度佛缘，降道乃为救良善，降劫乃为收恶煞，血泪以于叹子归，须用真心体会老母娘的心声。末节时期，把握经现效圣法前，不畏考验，坚守愿解共赴龙华，极乐国任逍遥，随意玩耍成青龙，化彩凤无量尊严，在理天极乐之天国里，任意逍遥游玩，随意玩耍，成其青龙，化作彩色凤凰，任意去来，显现无量尊贵与庄严，不惧寒不惧暑，无数无管无阴阳，无对待治理，纯然理天，无寒暑冷热，总是恰是温度，无拘无束，亦无阴阳之对待，只有纯然一团理气。理天以跳脱一切阴阳对待，故无阴阳寒暑之分别对待，自性至理纯然，通达无碍，故无束无管辖无事，任遨游先天妙境门卷来，或下棋或将琴弹前暇无事，则任意遨游，观赏先天美妙景致，或下棋娱乐，或弹琴消遣。理天之境无闷倦之事，举凡一切活动皆随心之所至，意之所乐而为之。吃的是仙桃果琼浆玉液，穿的是穿云鞋仙衣仙衫，吃的是仙桃仙果，喝的是琼浆玉液，穿的是仙衣仙鞋。
仙桃果蟠桃之果实，亦称仙桃。蟠桃实洲即东海有山，名杜索山，上有大桃树。盘区3千里，曰盘木。武帝内传7月7日，西王母降以仙桃4颗与帝，帝时折收其核，欲种之。母曰：此桃3000年一时，中夏地薄，种之不生。帝乃止。论无极为圣域至善宝净尽而应通万化万类根源理天是至善宝地，是无极的境界，至圣之疆域。此地至虚至静感而遂通万物之造化，是一切万物之根源所在。自从那骄子会气数以道为母，我命七佛治理坤乾一元12，会子会开天丑会辟地寅会生人卯会辰会巳会午会未会申会人灭酉会地灭戌会天灭亥会混沌每会各10800年。一元共129600年。七佛治世，三佛收元，七佛治世南方是爱佛6000年，北方生玉佛4800年，即10800年。卯会东方甲三春佛3720年，西方有长庚佛7080年，即10800年。辰会西北方空谷佛5284年，东南方龙野佛5516年，即10800年。四会东北方祭天佛5800年，伏羲是代理佛500年，即6300年。五会中三佛收元，燃灯古佛青阳旗，掌天盘。莲慈会释迦文佛红阳旗，掌天盘。灵山会弥勒古佛白阳旗，掌天盘。龙华会万八在气数足天使成就，又在指丑会满地是完全子会开天10800年。天成就丑会辟地10800年，地完全至为会数尽，至是圆满。母会元灵收回，又会灭地，戌会灭天，亥会重回混沌清气，生为天盘部，至星斗浊气，降名为地土海山川清清之气，上升则为天。满天不满者河汉星斗，此为气界所居之处。重浊之气下降则为地，大地为重浊之气所凝结而成，形成了土海山川，此为象界所居之处。至寅会天地交日月和照会阴阳和阴晕万类生全子会开天，丑会辟地，以完成阴阳二气之分判。寅会之时，天地阴阳之气相交，日月叠相交替，阴阳阴晕而育生万物品类。此即是先天妙开辟之本，无极静态及动黄及坤乾，此即是先天妙理开天辟地之本源。无极主静，属理天；太极主动，属气天；黄极主化，属象天。
道即理理即道虚灵之妙道生一一生二二又生三道即是理理即是道至虚至灵万物本源之奥妙运用道本虚灵能生一一能生二二能生三三能生万物无极生太极太极生两仪两仪生三才三才者天地人万物因之而生生化万物图://LCC_LCC_2 意图象集生化5万点 JPG 天既成地既立万物其北东土里无人焉缺少女男天地既成万物以其北这就是向天亦称娑婆世界堪苦世界苦海此岸东土等等名称不一而足这是界被创立之后尚无人焉缺少男女整个世界乏人管理统治那时结为母我无奈之处方舍我就六子其降凡间由于天地有定数子会开天丑会辟地寅会需要有人降生时机已至老母娘亦有无奈之处才舍下皇母之96元胎佛子以其降临凡间接受种种历练屡次的差援佛东土而下来一次反一次不肯治番于是老母娘每次差遣援佛子下凡降临东土每来一次又回去一次就是不肯留下来治理凡间东土无奈何为我造下血救三山托红罪了菩萨佛身在无可奈何之下老母娘只好造下血救在三山托红罪了原本就是佛菩萨的原胎佛子设一个大仙池其来洗澡趁机会先一邪收回礼天老母娘还设一个大仙池好让大家一起来洗澡趁机会将大家的仙衣仙鞋都收回礼天众佛子就醒来不见母面又不见仙衣鞋可在哪边众佛子就醒之后却见不到老母娘又不见仙衣仙鞋为娘我悲痛泪源自呼唤而众等速东奔莫要再敛老母娘因为要与众原胎佛子分离故而心中感到悲痛而流泪并且呼唤众佛子速速往东土而去千万别再留恋于礼天之舒适自在如若是仙衣鞋交与尔等尔哪个亦不肯再是临凡老母娘若把仙衣仙鞋交给原胎佛子则又没有一个肯降临凡间留下来治理世界折树枝和树叶遮寒地冷饿了吃松果子和饮清泉到了凡间若天气寒冷就折些树枝和树叶来遮盖身体以御寒地冷若肚子饿了就取松子果子吃口渴了就取清凉泉水喝
众佛子如吊魂悲哀悲叹问母，我至何时方把家还？众佛子听了老母娘如此吩咐，皆如吊失了魂魄一般，悲伤地哀嚎叹息，纷纷问老母娘：“我们到什么时候才能回家呢？”母言答：“3期末打开普渡清烧书清寂信清度佛缘。”老母娘回答说：“等到3期末节大开普渡的时候，老母娘会亲自烧书寄信给大家，并且亲自来度化众缘胎佛子，告一回家之路。”家相信书皇母训子师戒以及千佛圣训都是皇母烧书信度化佛子众生。众儿女心有一悲生大放为母，我且合同赋予。黄元听了老母娘的话语，众缘胎佛子心中有存惊疑，悲伤地放声大哭。老母娘见众佛子如此惊疑悲痛，于是写下了合同给众缘佛子，以作为将来回天之凭证。求道时的合同皆是凭证。自此，我缘佛子东土而奔至世界为男女灾地人焉。从此，皇母之缘胎佛子便向东土奔驰而去，点治理世界，或为男，或为女，并传递人间烟火。母子分各东西，好不难过。自此，我众佛子受尽熬煎子各分东西，令老母娘内心好难过。而众佛子自此以后却受尽无限的折磨与煎熬。唐李白骨风师名利图煎熬，安的咸鱼不。至今时区只算6万年，载美享而在世苦，母心难安。自三山托一别到现在，区只算来已有6万年了。自寅会生人以来，至今未知出，已将近6万年时光。每每想起众佛子在世间受苦受难，皇母内心就难以安舒。一别千古，一别6万多年。今时下运也至为母，降道差3佛半末后普渡收圆，现在时运已经到了，为换回在世间受苦的缘佛子，老母娘降下了大道，指引众生回天之路，并差遣3佛办理末后一着的普渡收圆。3佛燃灯古佛释迦牟尼佛弥勒佛，如何与老母娘同在一任理时修一理，不依人修道，任指真一人一出错，一理是良心2行公了，愿天不能言，地不能喻，人能弘道，非道弘人。结论而的敦厚善良，造就母的完美圆满，儿的光明坦荡，照耀母的灵明清虚，儿的柔和宁静凝聚母的慈悲感应，儿的知足感恩建立母的欢乐喜乐，儿的无私无我辉映母的无边无量，儿的屹立不摇契入母的永垂不朽。本尊与分身关系。On call. 资料来源：网址
https://drive.google.com/files/d/0b_site6/view pref equals 1 and page equals 109538991504767448305.
到牺牲奉献的精神，那以及我们前人各位董事的引导，还有很多讲师在后学成长的这一路上给予后学很多的鼓励慈悲。那也要感谢今天我们义和圣堂有这样的一个营队，那也才让后学今天有这个机会站在这边跟大家来分享。那后学呢，要跟大家分享的是后学在舞团成长的一个经历。那因为后学从大一到就是考上嘉义大学之后，刚好遇到我们的舞狮团8月15人力舞狮团，后学是在人力8月15中秋节的时候成立。那也很巧的在那一年后学刚好考上嘉义的学校，然后有机会就是搭上这条法船。那后学呢就从大一到现在在舞狮团学习的时间大概有7年。那后学在这么长的一段时间，然后因为今天后学的时间只有20分钟，那就是如果时间快到的话，可以提醒后学一下，因为后学不知道就是大概要就是从几分到几分这样子。那后学大概分享的是，后学自从接触舞狮团之后，跟道场的缘分才从此开始。那后学的生命，后学觉得也是从此不同。那从一刚开始，为什么会接触到舞狮团？后学其实在大学以前，就是刚才荣芳学长所介绍的，虽然是道场的子女第2代，但是一直都对于道场很陌生。那因为在那个时候，虽然我们已经有学界的一些那个就是班会，但是后学其实很少参加，然后对于道场其实也不是很喜欢。那一直到接触舞狮团之后，才有开始就是在道场学习。那后学接触舞狮团的机缘其实还蛮奇妙的，就是后学考上大学，然后刚好在嘉义那边的一个前线，然后不知道从哪里得知后学的手机，然后打电话联络后学去参加一个那时候学界的一个我们的成德班这样子。那这一段姻缘其实后学一直还觉得还蛮特别的，是因为我们一直都不知道为什么那一位前贤跟后学完全不认识。那后学大学以前也都没有在参加佛堂的活动，所以其实佛堂的前贤也都不认识后学。那他手上怎么会有后学的手机？那这个就是疑惑，一直到现在还是没有解开，没有人知道他到底为什么就是莫名其妙的电话簿里面就出现了后学的手机。那后学常常在想说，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缘分，然后牵引着我们在舞狮团在佛堂相遇。很多可能不认识的人，就像刚才讲的，我们刚才的后学的第1张照片。后学印象中好像有参加过一次，刚才听那个我们黄领任介绍我们义和跟那个南星一起合办营队的那个照片。后学在场里面可能也有出现那个很小很小的人头在后学就应该在里面，就是很久以前后学印象有一次好像有参加过。但是呢，跟贝茨还有大家不晓得认不认识，就是隔壁的这个少长学长，跟他们其实都不认识，但是呢，却因为有舞狮团认识了这2位伙伴，还有其他的那个伙伴也是都是我们南星道场的一些就是学长姐，但是在接触舞狮团以前我们都不认识。那后学一直在想，也许是在某一个时空里面，我们曾经有过坚定不移的约定，所以这样子的相遇，它
长也是10月那样子。那时候才刚接触伙食团1个月，那在那之前其实也都没有，也都不知道就是伙食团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东西。那后学印象很深刻，那时候我们的负责讲师演讲师就问后学说，我们10月份有一个伙食团成长营，然后问后学可不可以去参加这样子。那后学当时就很疑惑啊，伙食团成长营到底是什么，然后要去做什么？那2天的课程，才就是让后学那天后学印象最深刻的，其实反而不是课程，而是那一次的晚会。那一次的晚会就是经由唱道歌，然后还有读了好像几段的圣训，然后后学就是莫名的在那一整个晚会就只是读圣训跟唱道歌，然后就一直掉眼泪。那后学就觉得，就是自己也觉得很奇怪，为什么内心会有这样的冲击，然后这样子的一个感动。那后学后来就是现在回想起来，也许是机缘成熟，也许是就像刚才后学所讲的，在某一个时空里面，我们已经就是曾经跟技工老师有过这样的约定，要一起来到伙食团，然后来学习承担。那也因为这样子，就是那一次的一个营队，我那时候才2005年，距离现在2013年，大概7、8年前。好，那从那一次的营队之后呢，其实后学就开始觉得说，自己应该要学习付出一些什么。但是呢，因为才刚接触伙食团1个月，也可以说是才刚可能接触佛堂1个月。那在这1个月当中学习到的，其实还有限，那所了解佛堂的也还有限。但是后学就一心很想要，就是可能为技工老师分担些什么。那也就是因为那个晚会当中，然后了解到说，原来有一位先佛跟我们的关系竟然如此的密切。那可是呢，就是都还很那
开始对人力其实没有很多，然后后学印象很深刻的就是后学跟贝斯两个人，然后一个人在煮饭，然后一个人要出去载学弟妹，然后载完可能后学去载完后学的学妹回来之后，后学就继续煮，然后就换贝斯去载他的学妹这样子，就我们两个人，然后就是去分担那一些工4分钟吗？好，去分担那一些工作。那在那当中，其实，虽然说也会感受到身体的那个疲累啊，但是就会觉得，心灵是很充实的。好，那当然在伙食团不是只有欢笑嘛，在当中我们会有争吵、有感动、有扶持，然后会有互相的磨合。但是我们一直觉得很幸运，可以在伙食团认识彼此。那当然还有就是所谓心理的成长。那在伙食团很多的时候，其实并不是自己可能并不是自己喜欢做的事情。像后学刚开始就必须去突破自己，必须去跟别人就是必须去主动跟别人交谈，然后去邀约同学。那这些其实都是后学必须去突破的事情，但是后学都尝试着去做。那做了之后呢，也才知道说，其实它没有想象中的那么的困难。然后也就是因为后来人当然就越来越多嘛，不会永远只有3个人跟4个人啊。那人越来越多之后呢，我们应该要去学会的就是包容，因为这么多的人，然后大家来自不同的家庭，然后来自不同的生活环境，可是却必须共事在这样子的一个团体里面，所以必须学会包容。好，没有时间让大家找，或许自己承认，或许就是带着面具的那一个。那或许觉得呢，为什么用这张照片来代表学会包容呢？因为就是必须去隐藏自己，也不是隐藏，就是必须去学会退让，不是永远都自己去出头。好，然后学会承担。或许在这一路上，就是因为在伙食团有很多学习的机会，然后讲师他们很慈悲，会给我们很多可以去承担、去学习的机会，那会让我们的成长非常的迅速，然后也学会了感恩跟付出。好，那其实，在伙食团的日子就是刚才也有提到的酸甜苦辣百味俱全，就是不管是开心难过的，其实都有。那可是，在那当中，就是必须自己去走过，然后才会懂得那个各种滋味。所以有一句话说：“如人饮水，冷暖自知。”那这一张照片是我们在那个98年的伙食团成长营，然后是在就是户外。那或许觉得在每一年的班会，每一年的成长营当中，就是我们会看到旧面孔，然后看到新面孔。那这代表就是我们可以接引更多陌生的人，然后来加入我们。那如果后学其实已经毕业了，然后后学还是一直在伙食团，一直在投堂。那后学觉得为什么呢？后学自己觉得是因为在这一段时间里面，有一群陪我走过很美好回忆的人们。那也因为这里还有更多人需要后学，所以后学觉得后学会一直在这里。那最后呢，如果有讲不圆满的地方，或者上天慈悲赦罪，那也就请各位讲师、各位学长姐姐，或者多多慈悲指正，谢谢大家。那我们谢谢各位大家的分享。然后想在我算就是这么样子的温馨跟可爱这样，然后就会有很多我们道场的下一代，然后就是因为我算的关系，然后他就投入道场里面了。那如果说您是学生的话，那真的在伙食团认识的朋友啊，
后学是宜林人，然后再来到嘉义求学。那大学是在南华，研究所也是在南华。那后学是在研究所的研一的时候，被由我们的叶子学姐慈悲的带领后学去火车坊参与一些活动，然后慢慢的喜欢上那里的人、那里的事、那里的笑容。所以当然一开始就觉得这里的地方，这一个地方人很好，就像一个家。那之后就久了之后，就会有一些学长就会直接的跟你说一些话，就是说，其实你知道什么叫点心灯吗？不知道。你知道求道很好吗？好在哪里？那之后就后学的理事也就讲师就是有跟后学讲什么是求道，什么是点心灯。后学记得那时候第一次后学是说是婉拒的，因为对于刚认识但是觉得这个地方很好的人，然后就要去点心灯，其实是有点恐惧跟害怕的。但是他们还是很热情的持续的邀约，然后请后学去参加一些活动。那后学就觉得，久了也会思考这个问题，就是说，点心灯他们都说很好，而且这里的人都很好，应该不会被点了就被卖掉吧？所以就抱持着一个好奇心，就去听看，然后就在先生们的拣选下，有一天就去求得到这样。然后那一年是2009，为什么要扯到这位美国总统呢？因为不是他求得到，是2019年那一年，他是美国第一位黑人的总统，然后在那一年他宣誓了就任这样。他后续是在那一年求得到，那是在农历的2月26号那一天，他是我们的东方总司慈悲跟后学总三宝。那后学当下求得到，学长也会说，就是求得到都会有一些很特殊的感应。那后学就觉得，那时候还没有淡定这个词啊，后学那时候就觉得，后学需要去思考，就反应就挺冷淡这样。对，然后后学其实后学那时候，研究所，然后会因为比较着重于课业，就慢慢觉得，宗教好像不值得去多研究，去多琢磨。然后再有一次翻书的时候，读到一句就是说，一位诗人写到就说，当一个人没有信仰的时候，也就是他开始信仰的时候，那后学就吓到说，当我决定不接触宗教的时候，竟然有人会愿意入后学来求道。那后学之后就觉得，就好像得到一个解释，然后释怀，然后去接受，但是还是会有一些疑问，因为真的什么，就算听了一次三宝啊，其实也没有很了解。那后学有疑问还是会想说，不如问妈妈好了。那后学就问我妈妈说，妈妈，你有听过求道吗？那后学妈妈说有啊。后学就奇怪，你怎么会知道？那后学就问你怎么知道啊？他说因为你们小时候我就带你们4个小孩一起去求过道啦。我说求过道了。然后后学就很讶异说，你怎么都没有跟我讲这样？那后学的妈妈也很可爱，就是说，就迄边的真的讲袂使讲出去啊。就每次听完三宝都会说，这些都可以讲出去，所以我妈妈也是这样。那后学当然也想要求证，就回家的时候，有一次回家的时候就跟妈妈说，那
那你求到了，应该有求到卡，那我们就很谨慎的拿出一张求到卡，对，或许不知道哦，原来自己曾经求过到，但是完全没有印象，就觉得然后在道场中我听到前面说过一句话，就是济公老师说的就是不管路人在哪里，老师都会找到这样。所以或许来说重接金线，然后又回到了这里，然后是走入了这个火车团，然后学习这样。那注意之后呢，浅显之声就让有个诱因就是说因为是外地来的，都要住宿，那想说看能不能找一些比较便宜的宿舍，那简写这种直接说，你住进火车团很便宜哦，包吃包住，然后包玩，然后又可以学习成长，就很吸引候选，所以候选在那一年一结束之后，以后就住进伙食团这样，然后就学习，就觉得伙食团是一个几乎食衣住行娱乐都有包含到了，对，就学习吃素，然后服装就像或许现在这样，就是上班的时候有服装的要求。那住进伙食团，伙食团也有安那个佛堂，那也或许也是在伙食团内才把礼节学会，是利用森林二的那个暑假的时候自己默默的练，自己就是自己去学会礼节这样，然后当然也是有学长姐慈悲教导，慢慢学。那喜的部分就是这是我跟伙食团的一位讲师，就我训练讲师，就是喜的部分就是后学那时候研究所自己有开车，然后开始住进伙食团，那伙食团一定会办活动嘛，办活动一定要有人，所以一定会有人，然后后续就很愿意的，就是开后学车去接一些学弟妹来参班一些过活动，甚至护送他们回家这样学习，在过程中不断的学习，然后这是以前的照片，就是那时候也比较没有太注重一些礼节，然后就会慢慢的就是我们伙食团里面也会有开一些精品课程，那一些内部的读书会，就是藉由这种学长姐的提携，然后慢慢去认识自己到底是求了什么道这样。然后这是还有伙食团因为出游，然后这是后续去阿里山的时候被罚要唱歌这样。然后当然就是伙食团就是会办活动，然后接引学生，这一些种种都是令后学感受到就是很直接的不同于一般的外面的团。那为什么会说再来是为了？其实一开始后学并不是那么的投入，那么发心，因为后学开始住进去觉得，怎么跟自己来过活动的时候不一样？因为你过活动就可能就有活动那一段时间，那住进去的时候就真的是，然后会煮饭，然后会献香礼节，这些后完全没有经历过的事情，从头学起。那或许会有一点点抗拒的心理，就是因为从来就没有过的习惯，然后现在要去学的时候会有点抗拒，所以一开始或许并不是那么的投入，甚至因为严二有当总会长，然后又有打工，就常常借这个理由跟前线的分析说今天活动或许让我参加，慢慢的一学期就过去了。那每一学期都会有回顾，那后续那天的书写，就看了回顾的一些内容，就觉得所有的活动照片里面都没有后续，后续变成一个隐形人一样。那后续当然就会想说，我都住进来了，为什么
样子跟自己住在外面不是一样吗？所以后学，在所学会长的那个职务退下之后，就决定要好好来认识自己，住在里面的红石团，它到底是怎么样的一个地方，所以从选修减半期，甚至到最后起口那当然讨论会是总的来，因为后学一直认为就是这个道理一定要去付出，或者说感受，那是后学当初就觉得很重要的一个信念，所以当后学有回念的时候，后学都会，然后就很慈悲，就是其实会问说，什么时候有班会？那后学写作业的时候都会直接报名参加班会或是法会，因为在参与这样的盛会的时候，你才可以接受一些比较正面的能量，然后让你自己脱离一些负面的情绪，然后其实说就是一种法语滋润的。那在这样的一点一滴的成长下，或许透过了学习，然后让使用教会行动，慢慢的看见自己后学没有注意到的一些地方，真的是要学会感恩。然后也很荣幸的，就是有机会出国帮忙。那时候后学以为当时就是只是因为讲师约说，当时可以出去玩就一个体验不知道说原来出去还是有任务在身这样。就后学是在出国前，应该是1个月还是2、3个礼拜才知道说，原来你出去要讲一堂课后学真的是踹一单这样。然后那时候的讲题是吃素的好处，那后学就觉得好像冥冥之中有一种安排的，那后学就读了一些吃素好处的资料之后，那跟泰国当地的那个乌文投资团，就是我们新南区第一个在外国成立的投资团，跟他们分享，那他们都很可爱，很认真对，但是后学的比赛就是那一天后学，一到泰国就感冒了，是报不上场的，跟那种主动讲课，所以在那时候就觉得原来自己在台湾走这条道路的时候，原来是这么的轻松，就有开车来载你上班，然后有讲师千里来为你讲课。那当后学学习当那个讲员的时候，才知道要上台真的是一件不容易的事，尤其是还要到国外去讲课，还要去讲给我们的道信徒的时候，更是不简单。所以后学慢慢觉得，以前都是人家给你什么，你就接受，那后学也慢慢的学习，就是付出，去用自己能做到的事情去付出，然后或许觉得就是在我这旁1年1度还是要大，就过年前都要大扫除，那时候大家就会来扫除，一起来打扫，那时候忙了一天，单纯就为了打扫这件事，单纯就是一群人为
但是学长姐就会很直接的跟你讲，可以慢慢的学习吃素，然后慢慢的去了解就是为什么要吃素这样，所以我们的副执长是林主，他也表现就很直接的就包括或许的那个伦理班啊，还有一些系统的家庭教育产品，让后续去慢慢的了解亲口的意义，亲口它的好处，它的一些好的影响。那后学这是其中的原因之后，后学觉得最主要的原因是后学在我这堂里面刚过那个办到了上下之旅，但是有听前先讲说，上下之旅是代表光法律组跟语法律组，那后学就觉得后学没有系统，但是就觉得好像就有点不亲啊，或者是自己觉得有就觉得想说应该要去正这个名言这个顺这样，所以后学才很郑重的跟我们前姐说后学愿意亲口，然后其实那时候也犹豫要不要跟父母讲，对，因为就改吃素这件事，或许是因为有听了一些讲知识之后，觉得这是可行的，然后这是合理的一些体悟才愿意进口，但是要跟父母讲，就觉得除了怕他们反对，然后也怕他们会问一些后学不知道回答怎么回答的一些问题，所以后学是拖到快亲口前3个小时才打电话跟后学的父母讲说，后学要亲口，对，有点就是快先斩后奏的样子，对，然后那当然就大家会想说，你要不要等队伍再亲口啊？这样不然当兵很辛苦什么的。然后后学就很坚持的就是亲口，虽然就是那一段过程不是很愉快。那后学在亲口之后，回家父母好像也是很担心，就会问说什么东西不可以吃，裤子要不要洗，大家很理性的，其实那时候后学就有点很感动，就是每当后学回家之后，他们都愿意后学吃素。那后学在红字旁变得下手功夫，有时候也会煮这个汤汁，因为就是因为这样的机缘，然后让后学慢慢的学习成长，然后以自己的家里有不同的方式去产生情感上的连接，对，这是让后学然后呢，到了后学队伍，然后开始出来工作之后，后学就在想，就是自己出去跑团，看到那么多薪水这么直接，那他们以身试道，以延长大，或许就觉得要回报他们的方式，并不是说就像住宿一样付了钱就了事，而是认同他们的行为，去学习他们的行为，进而选择承担。那所以或许会觉得人到世界上一定有他要完成的天命，所以或许在退伍之后回云林找工作，除了在云林也找家里，或许是觉得后学毕业离开了红石团，但是或许就觉得自己学习的还不够多，甚至觉得应该还有许多的学员可以来参与我们的火石团，所以后学在求职的时候就特别锁定在嘉义或云林，当然有机会就是在嘉义工作，然后又回到了嘉义。那在这当中，浅浅都会说一句话，就是愿大地就大，或者是觉得自己何德何能，
当你走进火车场的时候，那一刻，你就会发现你的世界变得很大，而且火车场真的是一个好大的一个家，它是一个小小的道场，那它是让你走进更大的道场的一个终极站，这是后学的事，那后学就可能在这里。好，那我们谢谢秦局长的分享。那接下来就是从一位头发留得非常长的一位漂亮的夏天杯了哈，然后到现在已经是我们道场的进口人才，然后想这都是火算的一种神奇的力量啊。好，那再来第三位是我们的沙火算的练武学长。那练武学长他当初来火车团的话是我们义和有一位那个永文学长嘛，然后他太太是那个新会学长嘛，对，然后他就是那个新会学长有一次在台中，那我们那时候火车团刚成立1年多，那他坐公车，然后就那一天在办公室就比较奇妙，只有那个新会学长跟一个静宜大学的学生，然后坐在车上而已这样，然后那个新学长就跟那一个静宜的学生邀约来参加我们火车团的活动这样子，对，所以坐公车去遇到的，对，然后那一个学生他就答应了，但他自己一个人不敢来，然后就带他的好朋友那个叶学长来这样子。对，那我们那一次的活动是办那个中秋节的串烤这样，对，那叶学长就很客气啊，他觉得说，来这边串烤才缴50块钱哦，有点太便宜了这样子，所以他就自己非常客气的带着虾子要来烤。对，好，就是这样子的一位那个很可爱的一位学妹哦，然后那到现在已经是我们就是南新大学的那个讲研班第4届的那个学员了这样，对，然后再往后走那就是我们台中沙火专的副的教师这样子，对，好，那我们就请我们的玉雄跟大家做分享。各位伙伴，大家早安。好啊。感谢上天慈悲，祖宗子孙福德，以及各位贤贤还有各位讲师的提拔，让候选人很有荣幸来到这里分享，其实或许有点紧张。好，是这样的，因为荣光学长的意思是要做见证啊，但是候选系不知道见证什么东西，所以我就只好把一开始非常奇妙的奇遇开始说起。大家可以看到标题写着一位小飞女孩与一张桌子的约定。小飞女孩，我来解释一下为什么叫小飞女孩。如果你从小到大到20岁都还没有离开过家里，你说你想不想飞？国小、国中不用说，那一定是在家里嘛。高中的时候，在家隔壁的县市，骑脚车就到了。大学，在家的县市，我从来都没有离开过家里。连家里的房子，怎么讲？房间呢都是大家睡一起，因为还蛮大间的，所以我们家里做隔间，所以大家自己睡就有自己的空间。然后电脑是大家一起用，所以每次做报告都还要等一边玩的路才能做报告，就很麻烦。所以其实我大学的时候就真的很希望有一个属于自己的空间，然后甚至是很希望能够一直离开家里这样子。所以那段时间其实我不是很喜欢回家，而且我大一上的时候，同时参加2个社团，又接2份工，所以我在家里真的很少。然后自己伙食团的话，时间一定是更少。然后待会就来解释这一张桌子怎么回事这样。一开始就刚有讲到那个公车那件事情，就是当天是父亲节，我有同学问这个日子，因为那时候是高中指考放榜的日子，跟我的那个好朋友约好说，要不要去看榜单。然后约我是看完榜单之后，他就跟我提到说有关公车上的奇遇，就遇到一个学姐，她说有超宿舍还是什么。然后其实那位同学是住离高中就是有段距离，他算是住高中学校的宿舍，所以那时候就听到那个学姐跟他说他们是敲宿舍，然后约大家一起出来吃饭。然后我说你住在学校住这么久，你有跟我去敲你的宿舍吗？我说没
照理说高中出生应该不会有外人进去啊，所以搞半天其实我还是不懂他在讲说的是什么东西。直到后来我这样我才知道，原来他讲的说的是大学的宿舍，然后至于吃饭的那个问题，我也觉得莫名其妙。后来搞半天也是就普吃饭的意思，对不对？只是当初的学姐都没有交代清楚，就像当初我跟他说，请问你们那个速考啊，可不可以带虾子？他那时候这样跟我说，我也不太清楚你就带去好了啦，没关系，到时候在外面闲闲。所以我就觉得，好，就是有点莫名其妙，所以我就在讲一下当天创考那天，其实就是开学第一天。开学第一天，我就跟母亲说，跟候选妈妈说，朋友就约我要去烤肉，不是烤肉，他说是素的啦，第一次烤素的，所以不知道可以吃什么东西，所以就说妈妈就刚好说有朋友去钓虾子钓，然后说要给我们吃，不然就拿去烤好了这样。我说好吧，就带啊，不然怎么办？反正妈妈都这么交代了，就带去了，然后直到那边那个虾子就这样放了一整晚都没有碰到它，还蛮可怜的。然后当天是因为真的就是有点晚，因为或许不晓得我师团的行程怎么样，我只知道考完之后呢，龙光学长当时就把我们带到客厅，在客厅团队，然后就放了 PPT，然后开始唱因为你因为我，然后我跟那同学就觉得，他们在干嘛？然后我们就在那傻愣愣地听着那边唱歌，然后什么时候不能做，然后就觉得到底要唱还是不会唱？这首歌我没听过，然后我们就这样傻傻的坐在那边，然后等到结束的时候，才发现已经10点多了，然后可是电话完全没有一通，都没有人打，就觉得莫名其妙。后来等到就是请学姐在我们回到学校的时候，因为我妈也是在校门口等着我。对，后来才得知，我妈竟然去翻我的高中毕册，然后找到我跟我出去的那位同学的电话，然后还打给我高中老师说，可以问一下那个同学到底是哪个电话吗？为什么都找到我女儿，找了一整晚，他说我电话都没有讯号什么的，我还发现原来那边火车讯号真的是非常的差，所以就是那一天开学第一天就被我妈就是就是有点惹火我妈，而且她就跟我说：“你到底去那边做什么？”我说：“我不晓得，我只要 PPT 上面写的说大家都道心啊，道心哦，你快过来，不要提啦。”他就是非常就觉得很生气，然后而且这种可能是我这个同学哦，就他跟我出去一天，他就被列入我妈黑名单了，所以说非常糟糕。然后接下来呢，我真的很乖，我那时候说真的，或许其实是一个很乖的小孩。小时候真的就是那种在班上都属于那种背景人物，不知道大家了不了解背景人物意思？就是那种演戏，然后在后面站着，然后不要台词的那种。对，就是很安静，然后也不想去出风头，什么时候关我事这样子那种很安静的小孩。所以其实妈妈说什么我就照做，然后我就没有再去。可是为什么后来会再进入我师团呢？就是这个点了，候选的隐师，他刚好是候选的学长。然后当天我记得就是国庆日的前一天，10月9号礼拜二，我都非常记得这个日子。那一天呢，早上上会计，然后我看到我的左前方一位男士非常眼熟，然后我就看一下，好像是传考那天遇到学长，然后我就叫我下他，他说，你们在这里？我应该是我问的吧，是我们班级耶，应该是我要问你，你为什么在这里啊？你是学长啊？后来搞半天是因为他说什么会计太难，然后什么老师写英文他看不懂，所以他找我重修这样。反正他就重修，对不对？然后我就遇到了一位重修的学长，对。然后那时候他就约我，顺便就约我说，他说，你今天晚上没有空，要不要去我家吃饭？然后我马上就心里小剧场就说，红娘国女在家里吃饭蛮奇怪的。然后还好，或许有个挡箭牌，就是我参加你的社团，当时我参加热舞社跟戏篮。所以热舞社是2、3次要练舞，然后礼拜1、礼拜4要练球，所以其实我一整个礼拜都很忙。然后就跟他说，不行，我2、3次要练舞。他说是哦，那明天呢？我说，我刚不是讲2、3、4吗？明天礼拜3、晚上练舞。没有，明天国庆日你要来学校吗？完蛋了，好，无法推脱。所以呢，我就跟他说，那我可以带上次那个坐公车那个同学一起去吗？他说，当然可以啊，很好很好。我说，还好我是自己一个人，很好，应该不会有危险这样，所以就答应他了这样。然后隔天呢，其实我根本就不知道那个在哪里。应该说第一天是被姐先载去的，所以第二次你要叫我们自己去，其实有点困难的。虽然或许有停车，但是或许这就是凭印象，就直接有一间 seven，然后跟那个什么火车对面好像有一间什么卖内衣裤的之类的，就这样凭着记忆这样乱找这样，然后就知道到了我突然发现，根本就不是他一个人啊，就很多人，让同学长跟其他学长姐在那边，然后就还原来唬我，吓死我，我以为从他家到什么鬼。就是讲好像只有他一个人在家，然后会这样招待我们吃饭，我也莫名其妙的。所以那时候我就觉得还好，应该就是上次去的地方，就跟上考地点是一样。
所以那时候去的时候就发现，学长，那我拿我毕业，结果后来才知道，他说什么我去补习班补习，然后从楼梯上摔下来，妈妈大概收紧，然后他就想说，因为他约我们来，然后他人又不在，他就不好意思，他就说，不然你要不要跟我一起去？你要收金关我什么事？我他妈跟你去收金，收金你要揪团，很好笑。所以后来我那时候就决定，那时候也读很久，就说，到底是收金收完，到底要回来，我要回家了。然后想算了，不然就我同学就是陪我们聊到那个，我那位同学就是经营的那个宿舍门禁，快要结束的时候才赶快回家，然后就陪他。所以那天其实还蛮妙，就是出去吃饭，然后就是反正最后我记得那一天也是这样，就不了了之，后来也没有说真的有联络这样子，因为当初就真的只是约吃饭，然后他人又不在，所以事实上那天也是这样就不了了之。最后为什么会去呢？也是一个莫名其妙的地方。这个地方我要解释一下，这是我破学求到叫什么答应要求到当天的情形。就是后学后来会又去火车的原因，是因为刚好后学参加学校的一个就类似设计餐店的，反正就是这种比赛队。然后后学就在家里很不方便，刚刚说家里没有这些空间，所以我没有所谓的工作室。然后那时候刚好看到，我知道有一张桌子被放在仓库里，然后没有动，我就决定，好吧，董学长这样做可以借我吗？我就直接自己默默跑到仓库里，然后自己拿那张桌子在那边画画这样子。后来会去是这样的原因，然后我就这样每天都去。然后至于线香那部分，其实他们那时候当时并没有跟我说，因为他们都说，我上楼一下，好，然后就去画，然后就下来，然后就每天都这样，我上楼一下，好，然后我上楼一下，好，然后有一天那个学长可能忍不住嘛，就说你要不要跟我上来一下？然后其实又开始想去找，就是觉得我很恐怖。然后他就把我带过去了，然后我说，然后他就叫我坐在后面，我说好，我就坐在后面，然后就看他在那边点头灯，然后线香，然后就最后一个程序，我们是应该要闪头灯，他没闪，他做了一件事情，他把灯关掉。我们看看人恐惧，这个学长干什么？好恐怖哦，为什么这样？然后我就觉得没必要这么吓人吧。然后他就说，他就开始跟我讲有关求道的事情，然后我就听，我心里其实一直在想，你到底怎么会？你到底要是看那恐怖我细心都没讲，我忘记我那时候都没有想到说到底度了那段时间他在讲什么东西，完全没有印象。我只知道有点害怕，我真的怕等下会下不去，你知道吗？因为那是楼上，而且它就算是顶楼加盖的，所以出口唯一出口就是楼梯口这样。然后他又刚好站在楼梯口不能下去，有点恐怖，就很过敏，是不是？然后后来呢，为什么标题会打可以不用一直脱衣服？因为他讲话我一直没有反应，然后他可能就觉得我会担心什么之类，他就说。你放心，我不会叫你脱衣服。我心想，你为什么把讲脱衣服三个字有点恐怖然后我也想说，然后我就有点不知道该怎么回答他。然后过没多久就在想，真的，我不会叫你脱衣服。然后后来我又找到大哥，为什么他会讲脱衣服？他就讲到因为之前我们一贯道还没有那个通行的时候有提到说，为什么要关门？然后也怀疑就是脱衣服之类的。然后我根本对一贯道没有认识，我不知道脱衣服这件事，是有莫名其妙的地方。所以后来。是这样求到，那时候也是有点莫名其妙就求到这样。说真的，了解老师也没有，因为后学是平时的，就有点像是去庙里烧香拜拜那种感觉，就拜一下，然后供福，然后就像保险买下来没关系，不用很多钱，然后就求了这样。然后后来呢，会待在伙食团那么久，刚有讲到我其实不爱回家，就真的就觉得在家里什么时候都做无聊，所以其实后学大概那段时间也没有说很常跑火车团，反正是比如说社团练完我就待在图书馆，待到图书馆关了，然后我就回家。所以那时候其实并没有很长，待在家里时间不长，然后待火车时间也不长，所以其实后学真正有接触道场的时候是大二的时候，因为我在大一下的时候毅然决然把所有的打工跟社团全部退掉，因为后学累了，真的太累，因为一个礼拜怎么说，二三四要练舞，一四要练球，然后礼拜五、礼拜六、礼拜日要打工真的很长，我也不知道什么天找来那么多工，反正那时候就真的很累，所以这时候就退掉，然后后来就是比较常跑火车，就大概大二那段时间，然后像后学新疆姐姐也是当时寒假的时候刚好在附近打工，然后帮大哥那时候刚好要回家，然后他就说因为我们上没有人线上，他就说叫我线，后来我大概就是这样线，然后线了1个月，然后才把它学会，然后像现在学妹在练这个礼节，他说好难练，怎么这样？我说没关系，你就1个月来照3餐来线，我就比较
圆桌武士之约呢，为什么这样讲？因为当时就是，候选人就觉得霸占人家的桌子有点不太好意思，因为那张桌子是圆形的，给大家看一下，它是圆形，真的是圆形，就一般的普通餐桌上圆形的。对，然后呢，龙妈妈就说了，好吧，够我们做个交易，讲交易嘛，反正就是我们做个交换的，我给你一个空间，但是你要在我这待4年。我反正大学4年就待4年，谁知道现在只待了4年。说来话长，反正就是待了大家现在这样。然后再来呢，讲到伙食团，就会讲到就是有关素食的部分。其实素食这部分真的对或许来说真的是没有很难。我不知道为什么现在学弟妹吃素可以就是吃那个碰骨之类的，我不知道为什么，就让他们吃素，他们就觉得哦，天啊，为什么要吃素？一定要吃吗？我说哦，这活动一定要吃啊，不然呢？可是就在外面，又不是在伙食团，好吧，我也不能说什么，只能说你尽力。反正就是不知道为什么，就是或许其实是还蛮特别，就是从小到大，就是反而是慢慢的肉食的摄取量会越变越少。他一开始其实或许很喜欢吃菲力牛排，可是或许最讨厌吃的就是羊肉跟猪肉这两种肉的味道，或许无法接受。我就是吃到后来高中还是国中的时候，发现菲力牛排跟羊肉的味道有点接近，所以就决定不吃它。然后吃到后来发现鱼肉腥味有点特别重，所以就决定不吃它了，就吃鸡肉。然后吃鸡肉吃了一段时间，高中的时候刚好我学校对面有鸡排，那时候鸡排在有起点，后觉就想说，啊就吃啊，反正就几点嘛，几点，然后最后送的那一个，我就跟他说，帮我把所有口味都加了，因为这是我最会的鸡排。我人生中最后一块鸡排就是一个综合口味的鸡排，对，我就把它吃，然后在上大学之后真的就是比较少碰这样子，而且甚至吃素吃习惯之后，就是去火山，因为每天都去，后来就每天都去，就吃习惯之后变成同学约我去吃麦当劳，我隔天就拉肚子，就是变成身体会有点排斥性这样子。然后后来又发现其实，宇博有一次是荣光讲师说的，因为那时候我就想，为什么就吃素吃的还蛮容易的这样，他说可能有。后来我妈妈其实有说，她说不知道为什么，我就是在怀我的时候，怀后学的时候，妈妈只要闻到那种味道特别重的肉，她就很不吐。可是很奇妙哦，她让我怀我弟弟跟我妹妹的时候是大鱼大肉都没有问题，就很奇怪。她说应该是可能天生就应该要吃胎记之类的，就是那时候我妈妈没有说的事，就是真的就很特别。然后而且我奶奶一直怀疑，其实我是我那个泰州台那个转世，我就觉得太远了，有点莫名其妙，太老板是怎样？他说什么呢？就是阿豆上面那一辈，然后我当时也是吃素，然后什么之类的。啊，我们家又没有人吃素，就说你吃素，你觉得很奇怪吗？一定是遗传啊，那遗传是隔了很多代的那个，然后就是这样。所以说，其实可能就是有冥冥之中，就是吃素是非常简单，就是对我觉得这考验其实蛮简单的这样子。然后再来就是讲到说，慢慢的就是接触比较深之后，才发现原来或许的身边一直都有一贯道的存在，只是后学一直浑然不知。第一个呢，很好奇的好面手是后学当时带的另外一位同班同学来，然后他就跟董爸刚在聊天的时候就说，其实他发现刘老师的照片有一点熟，他就说，好像是不是在哪里看过？然后后来他回去问他奶奶，才说，哦，他小时候有学过道。我说，你求过道？然后我那时候想，你求过道，可是我后来又问你，你又求了一次，怎么这样？所以你其实求过道，好，没关系，这不重点。再来就是沟通不是好眼熟，这个是学伴。我那时候约一个学伴来我吃饭，然后他就上了2楼去看那个看一下就是整理看一下环境，然后他就说，你们是一贯道吗？你为什么会知道？莫非是同道中人？他说，因为我妈妈很虔诚。好，很好。再来呢，为什么我说奶奶妈妈有点熟？就是因为后来我才得知，奶奶曾经被邻居邀去求道，然后妈妈呢是小时候被抓去求道，全家大概就只有我们小孩没有求过道而已。爸爸我不太清楚，反正就是候选的是就是在候选的附近周围的人几乎都求过道，就连我国小同乡的同学难得来找我，然后他就说，你们是一般岛？我说，你怎么知道？我说，我就小时候求过道，大家都道心怎么回事？然后可能是我不知道而已，真的是莫名其妙，真的是道心就在里面，就是如果所以后来或许有时候都会说，你要知道台湾有2300人
可以讲到后学期现在也是实验，在保护自己。这件事情，我后面会知道这句话原因是，后学大四那一年出了一个非常严重的车祸，就骨折就对了，反正就是骨折，然后就小腿骨折，2次骨头骨折，然后还蛮严重的，但是全身上下，当然就是我那边比较严重，其他好像没什么特别的这样子。然后那时候后来有比较好的时候去参加班会的时候，荣光觉得说，其实求到后可以保你3年平安无事。真的假的？所以我当时那一年是我一次说，因为你修的够多。然后后来想想，我现在又累残，现在是累残状态，有比较好的啦。后来算算，又过了3年，所以阅历要比业力快一步，所以后学赶快来疗愈。然后再来讲到不会理中文，这个是真的，我比较想要讲的是这个见证啊，因为这个是当时候学的母亲，就是她得癌症，然后那时候有点算弥留状态，很多天，然后其实后学有点自私，因为那时候刚好我说要办小天使营，然后我就算一下时间啊，我妈妈这时候过世，然后还要花时间那个丧事的时间，哦，怎么办？小天使好会卡到然后我就偷偷在我心里面，然后你要在那边放不下了，我们会好好自己生活啦，你赶快回去啦，赶快好好休息。我觉得或许是真的自私非常不爽，不过后来老师帮了我，这样讲不行啊，没有，老师只是看我可怜而已，对，所以就是在某一次的求道，就是搬到晚刚好要现象，要献供，然后有个学弟就是要请监口下来的时候，就发现为什么济公老师湿湿的？湿湿的，湿湿的，然后很潮湿，不对啊，为什么只有金老师湿湿的，其他人为什么没有湿湿的莫名其妙。结果等到他把它端下的时候，发现它的水，就是我给你们看一下我们的金老师的头像是长那样子。他说那个壶里面有水，当他拿下来的时候是满出来的，就是有点是溢出来，然后还要很小心要端下来把它倒出来这样。然后学习听到之后就有点。是吗？是这样吗？然后或许得知的那时候，还赶快打电话去问龙妈哥，龙妈哥你在火上住了2年，那个金老师的葫芦是空的还是实心的？然后来，他说当然是空的，实心不会太重了吗？所以你会在那边装水吗？为什么会装水？我想想，就是可能在洗佛像的时候，不知道我们没用洗的，我们都用擦的所以到里面是自来水还是母水，其实或许还是不太清楚。所以有点恐怖，对不对？然后就觉得，天啊，这水也太多了吧？因为其实15天献供仪式，15天收集的水应该不会那么多啊，所以就是非常的匪夷所思。其实或许当下得知那时候，是有点紧凑，然后就心里就觉得，天啊，什么恐怖的事情就这样发生在我身上？那时候其实心里真的就觉得很紧张，而且又有点害怕，真的是害怕，因为真的从来没有那种见证出现在我身上，所以那时候其实会觉得想说。后学生看，老师是看后学母亲受不了之类的，然后也看后学快受不了，所以就帮助后学。所以后学真的觉得就是没有像那些必从值是真的，因为后学生有时候妈妈会很担心后学在伙食团太多。并没有想象中的那么的困难。说真的，因为其实有些时候就是要突破自己，然后才会慢慢的去成长。伙食团也是，就像我们一开始去敲书的时候，也是不敢跟大家说我们习惯，都说我们是什么基金会啊，或者什么，老师叫我们要填，要做什么研究啊，发问卷之类的，那我都那种研究所，然后发问卷。然后后来我们终于勇敢跟我说，我们是习惯到，如果你怕被骗就不要了，好不好？所以我们是会这样，就直接跟他讲明白说清楚哦。好，那候选就先说到这边，谢谢各位。好，谢谢学长的非常精彩跟有趣的分享啊。那个水后学，然后讲的圣经，所以补充就是，那时候学长的妈妈就已经得癌症末期了，对，那大家应该知道说那个癌症末期的话，其实是很辛苦、比较痛苦的这样，对，那有时候去做化疗，那要都要吃很强的
就会发现其实他们也可以讲道理。如果1个小时的课，他们已经讲了半堂课去了。好，所以其实这些学生可塑性其实是非常高的。好，所以你看我们已经超过时间了。好，所以接下来呢，我们要请我们这个伙食团呢有2位学生也是要来跟我们各位做分享。那第一位呢，或许要邀请的呢是我们的这个思学长那这个思学长呢，他或者来讲一下他其实是1年级的时候呢，然后来参加我们的社团，就是人力社。那可能个性本身就比较不怕生活所以在他要升2年级的时候呢，我们上一任的这个社长他就跟我说，老师，我跟你讲，说他可以接明年的社长我讲对，我不认识这个人，所以他就来跟后学，就是介绍给后学知道，然后就是发现好像应该可以，所以呢就邀请他来当社长。那因为一次呢去参加南京大会举办的算成长，那我就约他去。那刚好那个时候美容算刚成立，那已经有几个学生要进来住，但是都是到处客满，都还没有新的学生。那或者就是鼓励要再进来住。那他已经房子都租好了那或者那天鼓励完之后，他就当天晚上就打电话给房东说，房东不好意思我想要退租，因为我想要跟同学一起住。所以他就搬进来我这住。然后进来1个人就带了好几个同学一起进来。所以还是我们现在非常优秀的学长，那我们掌声来这个当时我们的谢谢。各位伙伴大家好，然后其实呢，后学有机会接触到伙食团就也很妙就是但是因为一开始是先接触那个1队，就是先那个辅训营，然后再来先学的大专、中学、小学，然后又很荣幸的参加到南京大会的那个伙食团，就是诚心产品，然后就不知道怎样，然后就进去住了学生伙食团因为我们算是第一个进去住的那边的学生然后其实，因为我觉得很感谢那时候南京大会办的那个新餐饮，因为在里面我了解到说一些伙食团它的用意是什么，然后需要做些什么，然后就知道就很莫名的，就自己就觉得好像还不错。然后当我进去伙食团的时候就是有一股莫名的感觉，好像有人就跟我说，你要怎样做，然后要怎样才能让我的运动发扬光大这样。然后当时就真的还蛮积极的，就是一直想一些有的没的怎样找学弟妹来怎样让他们喜欢上这边然后很多这样子。然后就在这2年就学到很多东西。然后我是觉得，就现在这2年的心得就可能一开始参加那个1队，然后我觉得1队的人都很好。就是1队的人都还不错的，然后可是会觉得好像少了那么一点点东西。然后我是最近才有去想到说，就是我有找到那个我觉得少的那个东西就会感觉可能每次来上国场上课或者是些营队什么的就觉得好像我们都是因为营队国场就短短几天才相聚，可是离开之后，大家又好像有点像陌生人就是刚开始我的感受就很好，就觉得很可惜，就好像我们离开营队，离开国场，马上大家又都不认识然后就是因为伙食团在这2年就很多学姐教你一些然后我才会体会到说好像很多人就是还不错，就并不会因为说。认识老母娘天上帝是否存在天？古人认为天是有情感能思想的存在者。孔子说过：或罪于天，无所导也。所作所为得罪了上天，又为天理。
那么祈祷再多也是没有用的。于所否者，天厌之做了违背良心的事情，上天就会唾弃我为乎？为天为大啊！只有天最高大天。孔子、孟子思想中，天似乎也是能安排一切的主宰。孟子也说过，天将降大任于斯人也，必先苦其心志，劳其筋骨，饿其体肤，空乏其身，情拂乱其所为，所以动心忍性，增益其所不能。道大道无形，生育天地；大道无形，运行日月；大道无名，掌讲万物，无不知其名，想名曰道。清净经有一位真神，自从造天地以来，神的永能与神性是明明可知的，实际是眼不能见，但借着所造之物，就可以晓得，叫人无可推诿。罗马书第1章第20节，我们要如何向人证明真正有一位上帝的存在？虽然上帝的存在不需要也不可能用人的方法来证明，但是很多人都不由自主地相信宇宙当中必然有一位冥冥中的主宰。在我们生活经验中，当我们尽了所有的努力，常常会带着希望说谋事在人，成事在天，生死有命，富贵在天。当事情不太顺利时，我们也常安慰自己说天无绝人之路，若事情已经绝望了，我们只好叹息天不从人愿。最后事情若起死回生时，我们会高兴地说天理昭昭，老天有眼，有一位真神上帝，看不见的并不表示就不存在。如空中有许多电波承载着美妙的音乐影像，虽然看不见电波，只要能借着适合的方法收音机电视，我们不但能知道电波的存在，而且能与这些电波有正确的接触。上帝虽然是我们肉眼所不能见，但借着他所创造的浩瀚宇宙和微妙自然，我们就能知道有一位真上帝，万物的创始者，有一位真神太初有道与神同在，道就是神，这道太初与神同在。万物是借着他造的，凡被造的没有一样不是借着他造的。新约约翰福音1:13，圣经创世纪1:01 5 General 1:1 起初神创造天地， General 1:2 地是空虚混沌渊面黑暗，神的灵运行在水面上。 General 1:3 神说要有光，就有了光。 General 1:4 神看光是好的，就把光暗分开了。 General 1:5 神称光为昼，称暗为夜，有晚上，有早晨，这是头一日。
老母娘上帝阿拉，万物之真宰明明上帝无量清虚至尊至圣三界十方万灵真宰老母娘，明明上帝老母娘，生天生地生万物，为天地万物生灵之真主宰，又称无生老母，又称明明上帝。上帝当知道，我们所敬奉的真神，就是四书五经所说的上帝。这真神两个字和上帝两个字，音虽不同，意思却是一样。就如大雅所说的音之谓丧失，克配上帝。朱子说，上帝就是天的主宰。小雅上说，按形体而论，就叫做是天；按主宰而论，就叫做是地。既是朱子和程子两个讲解，和真神两个字的意思是一样，就可以明白，我们所敬奉的真神，就是古年间的圣人所敬奉的上帝。基督教辟邪归正论第56页，老母娘清净经云：大道无形，生育天地，可知天地之源出自于道，未有天地先有此道。道德经首母章第52，天下有始，以为天下母。既得其母，以知其子，父守其母，莫身不殆。皇母训子十戒，三戒为道如尊我如尊，生克制化老身份。三戒十方母为主，养育圣凡一灵根。道生一，一生二，二生三，三生万物。道创天地而与天地同在，自性佛，即是灵，看不见抽象，但是它却存在每一位十方善知识的身上。所谓道化成肉身，住在我们中间。天主国与自性佛主耶稣对父神说，正如你父在我里面，我也在你里面，使他们也在我们里面。约翰17:21，道德经混成章第25，有物混成，先天地生，即七辽息，独立而不改，周行而不殆，可以为天地母。吾不知其名，自之曰道，强为之名曰大。大曰始，始曰远，远曰反。故道大，天大，地大，人亦大。域中有四大，而人居其一焉。人法地，地法天，天法道，道法自然。大万军之耶和华说，从日出之地到日落之处，我的名在外邦中必尊为大。在各处人必奉我的名烧香马拉基书1:1，老子曰：道大，天大，地大，人亦大。道德经混成章第25，皇母老母娘，即是无极老母、无极老祖、无生老母。皇母天父，天上的父耶和华万军之耶和华神，上帝真神阿拉。阿拉真神主，真主造物主为皇上帝，明明上帝造真理。
老母娘慈训明明灵灵意变光上帝赐而珍宝藏无量慈怀传一指清虚大化救援皇至尊无上威灵力至圣心法复贤良三界法与慈云布十方共沐朝母娘万灵归根乐欢喜真载无为居天堂老母娘上帝阿拉万物之真载明明上帝无量清虚至尊至圣三界十方万灵真载一点明明上帝圣号之意以明明是代表先天纯阳光明本性。所以明明不为是超越现象界的明，且是内在的明。超越现象界的明为天命，内在的明为人人具足的本性良知。上帝即宇宙的最高主宰，他是诸天神圣三世诸神之本。也是宇宙唯一至尊的神，他不但是灵性之根源，也是创造宇宙生育天地运行日月长养万物的大主宰。在人而言，亦如无人本具之本性良知，如地尧之大仁，虞舜之大巧，夏禹之大功，文王之道德，周公之大才，老子之感应，孔子之忠恕，释迦之能静，耶稣之博爱，穆圣之清真，观音之道慈，世子之喜舍，文殊之大智，普贤之大行，弥陀之平直，关圣之刚正，纯阳之虚明，五目之精中等十方众圣，三世诸佛，一切奥义妙理，无量智慧功德，神通妙用，全是由上帝的性体中流露出来的。上帝的性体尽虚空遍法界，我们所看到的一切，所看不到的一切，全是上帝所变现的。所以我们时时刻刻都是与上帝同在的。上帝的灵光大而无极，范围天地，小而无内，细入无间。凡是日月星辰，江海井泉，白云彩虹，雨露霜雪，一花一木，一草一蛋，宇宙森罗万象，全在上帝的性海中。无量清虚形容明明上帝是无量智慧之根本，无量妙行之本处，无量功德之源头，是真空妙有，虚灵不灭的。至尊至圣世尊崇其位为至尊至贵，至高无上的。敬奉其德是圆融完美无缺的。三界十方，三界是指欲界、色界、无色界。十方指东西南北东南西北东北西南上下，表上帝的性体尽虚空遍法界无所不在。 X 三界28天图万灵真在说明上帝的圣灵大而无极，范围天地，小而无内，细入无间，为万有之本源，万化的真主宰。所以明明上帝为一切生灵的大总持，在传统道场亦有尊称为无生老母或以母字为代表，其意义如同明明上帝，
具有形上义与形象义，为万物苍生生命的大本源头。三界十方万灵真在至尊至圣无量清虚言其本体尊崇其位敬奉其德载主其尊用在万灵便不恒用在不无言为范其及形容其大说明其相明上帝母字与母同音同义，字形与父母字相近。母字的情义一点中家中是天下之大本，代表体是阴阳，代表用体用合一为母，有体无用则至空，有用无体乃直相，即体即用即用即体，体用合一即是佛也。二点点代表无极，点代表真如本心。三点中线拉直透出圈外，表示超乎太极之外，贯乎太极之中。四点母字正转90度，表示先天灵性之母。先天母乃外灵主宰，灵性之母亲无形永久之如来自性。太极字的形义中是天下之大本，代表体。两点是阴阳，代表用。从代表无极，众生阴阳从直心代表真如本心。太极图各教圣人对老母娘的尊称一点如叫天上帝、明上帝为皇上帝等，中庸交涉之理，所以是上帝。天命之谓请，诗经小雅明上帝昭灵下土，大雅上帝灵汝无二耳心。书经汤告为皇上帝，降忠于下民，若有恒性。二点佛教大日如来毗卢遮那无生等法华文具会本法身如来名毗卢，此翻译片一切处。坛经一问品若悟无生顿法，见西方只在刹那。大日经书亦云：梵音毗卢遮那者，是日之别名，即除安片名之意也。同16曰：所谓毗卢那者，日也。如世间之日，能除一切暗明，而生长一切万物，成一切众生是也。今法身如来亦复如是，故以为喻也。三点道教无道无极天尊等。道德经有物混成，先天地生，即西辽西，独立而不改，周行而不殆，可以为天下母。吾不知其名，自之曰道。天下万物生于有，有生于无。四点也叫真神、耶和华天主、天父上帝等。圣经创世纪，上帝照自己的形象创造了人。五点回教阿拉真主。乌克兰经卷一奉大人大慈真主之名，六点先天大道无生老母明上帝无量清虚至尊至圣三界十方万灵真在。真主古兰经，如果你问他们谁创造了天地，
制服了日月，他们必定说真主296亿。如果你问他们谁从云中降下雨水而借雨水使已死的大地复活呢？他们必定说真主2963。真主古兰经，他是真主，是独一的主。112真主是万物所仰赖的。1122他不生，也不被生。1123没有任何物可以与他匹敌。1124真神道，上帝生命在他头，这生命就是人的光，内光是真光，照亮一切生在世上的人。这等人不是从血气生的，不是从情欲生的，也不是从人意生的，乃是从上帝生的道，成了肉身，住在我们中间，充充满满的有恩典，有真理。约翰福音1491314耶和华 Yav 耶和华 Yav/Yahweh/ 的称呼，在原文之意义，乃是自有拥有的他，亦即不生不灭诸天之国与神之国，神为诸天之国之上的主宰，母居里天，在诸天之上，为万灵真宰。诸天之国与神之国，宇宙能量，整个宇宙充斥着舞动的能量。除了此舞动的能量，我们的宇宙一无所有。在某个时间点，这些能量分成许多有知觉的能量与无知觉的能量，从而有意分为二就对立。斯瓦米维达帕若提 Swami Vedabharati 者着火于家约翰一书第4章第13节，神将他的灵赐给我们，从此就知道我们是住在他里面，他也住在我们里面。约翰一书3:24遵守神命令的，就住在神里面，神也住在他里面。我们所以知道神住在我们里面，是因他所赐给我们的圣灵。神的灵住在我们里面何处？约翰一书与约翰福音在文体上颇相似，因此可能是来自于同一个作者。福音书作者约翰，神上帝老母娘的灵住在我们里面。圣经创世纪提到上帝创造天地万物的情形，创造人时，耶和华神用地上的尘土造人，将生气吹在他鼻孔里，他就成了有灵的活人。创世纪275教产道佛家所言正法掩藏灵山柳之净瓶主人翁真主人真如等等。儒家所言大学之道三人之行天命等等。道家所言古神荼毒玄牝众妙之门等等。回教所言阿米木、亮木、米木回回之地等等。基督教言十字架用火施洗窄门等等。对于以上所谈之名词，没有求道的人是无法体悟的。所以说摸得着根的成佛祖。
摸不着根的瞎修行，而道就是万教所要找的根。个根如没有经活佛师尊名师指点，是无法找到的。可见求道的重要。经典印证亦无有正法掩藏，涅盘妙心，实相无相，为妙法门，不立文字，教外别传。二佛在灵山莫远求，灵山只在汝心头，人人有个灵山塔，好像灵山塔下修。正法密传世尊在灵山会上，拈花示众，是时众皆默然，唯迦摄尊者破颜为笑。世尊曰：无有正法掩藏，涅盘妙心，实相无相，为妙法门，不立文字，教外别传。复主摩诃迦摄。世尊至多子塔前，命摩诃迦摄分作另作，以僧伽梨为之。遂告曰：吾以正法掩藏，密付于汝，汝当护持。五灯会元卷17佛释迦牟尼佛著僧伽梨比丘3之一，华译为众句11，又称为大一，由9条至25条制成，是作大法会，或是见国家元首重臣时所穿的。正法密传会能及会祖义。三无度世，足以袈裟遮为，不令人见。未说金刚经，至因无所住而生其心，慧能言下大悟一切万法不离自性。遂起祖言和其自性本自清净和其自性本不生灭和其自性本自具足和其自性本无动摇和其自性能生万法组之物本性。谓慧能曰：不是本心，学法无益。若是自本心，见自本性，即名丈夫天人师佛。The lamp of the body is the eye. The lamp of the body is the eye. If therefore your eye is good, your whole body will be full of light. 马太福音第6章22，眼睛就是身上的灯。你的眼睛若了亮，全身就光明。台中国际机电会中华民国总会2001中英对照圣经新约全书 The Holy Bible New Testament Chinese and English Bilingual Edition. 窄门圣经马太福音第7章1-3 Enter by the narrow gate, for wide is the gate and broad is the way that leads to destruction, and there are many who go in by it. 你们要进窄门，因为引到灭亡。那门是宽的，路是大的，进去的人也多。台中国际机电会中华民国总会2001中英对照圣经新约全书 The Holy Bible New Testament Chinese and English Bilingual Edition. 窄门圣经马太福音第7章1-4 Because narrow is the gate and difficult is the way which leads to life, and there are few who find it. 因到永生，那门是窄的，路是小的，找到的人也少。
台中国际机电会中华民国总会2001中英对照圣经新约全书 The Holy Bible New Testament Chinese and English Bilingual Edition 048L 佛家言不走正门，进入四生六道。胎生二牛马羊狗之类，卵生眼鸡飞禽之类，湿生口鱼虾水族之类，化生以马以蚊虫之类，迷顽公气天神，度其在世投胎为人，任母归根修道，目的在离苦的乐为有任母归根，方能超生了死生，登圣域贤官，永脱苦海。母自垂武，教皇母慈是这恩师，一指点杀身难报，重如山恩似海，实际心怀若不受师指点，怎能脱苦，又怎能了生死，不受好灾。上超祖，下应孙，全凭师力，各应当报大恩。尊师安排，皇母十诫第7诫，五教圣人提出了诚恳的呼吁，一点穆罕默德可兰经文难了死。肃拜真师反摇西2点耶稣基督圣经空是玄真义。赞美诗词作高歌3点太上老君道德5前卫严谨。肃拜功常早归根4点释迦牟尼真空非空法非法如然自在是个5点孔老夫子雄神之化之其旨。定静安律见本源，古人云白藕绿叶红莲花。三角原来是一家3大圣人发庆礼，得了巧妙回老家务有本末，事有终始，之所先后，则敬道矣。信教不爱修道，但不宜只有信教，耽误修道，本末倒置。实在可惜，点老母娘的奥妙道在使逆东郭子问于庄子曰：所谓道，呜呼！在庄子曰：无所不在。东郭子曰：其而后可。庄子曰：在蝼蚁。曰：何其下也？曰：在蹄。百。曰：何其欲？下且？曰：在瓦辟。曰：何其欲？甚且？曰：在使逆。东郭子不应。庄子曰：夫子之问也，故不及直。正或之问于监视律系也。每下狱况，汝为莫必，无乎陶物。指道若是，大言亦然。周天贤3者，一名同时，其之义也。庄子之备有第22老母娘的心声，13山坡母子礼，乃不得已。皇母训子10诫，1诫亦当初天未分，混沌未探妙明明无人，或空空一团，96亿元佛子先天同聚，无忧愁无烦恼，自在安然。先兄弟先姐妹生来伴，随母来随母去，不离身边。极乐国任逍遥，随意玩耍，成青龙画彩凤，无量尊严，不惧寒不惧暑，无数无管无阴阳，无对待，至理纯然，暇无事任遨游。先天妙境门卷来，或下棋，或将琴弹，吃的是仙桃，点琼将玉一穿的是登云鞋，仙衣仙衫，
老母娘的心声。2. 论无极为圣欲至善宝，静静而应通，万化万类根源，自从那骄子会气数以道为母，我命七佛治理坤乾，万八在气数定天使成就，又在指丑会满地是完全清气，升为天盘部，至星斗浊气，降凝为地土海山川，至凝会天地交日月和照会阴阳和阴晕，万类生全，此即是先天妙开辟之本，无极静态及动狂及坤乾老母娘的心声。3. 道即理理即道虚灵之妙道生一生二又生三，一本散万殊哉，自无入有其奥妙，是神千亿难尽言。天即成地即立，万物其北东土，无人焉，缺少女男，那时节为母，我无奈之处，方舍我就六子七将凡间屡次的差援佛东土而下来，一次反一次不肯治，凡无奈何为母，我造下且就三山坡红醉了菩萨佛南设一个大仙池，其来起早趁机会先一邪收回礼天众佛自救醒来，不见母面，又不见先一邪，可在哪边老母娘的心声？4. 为娘我悲痛泪源自呼唤耳众等速东奔，莫要再敛，如若是先一邪教与尔等耳，哪个亦不肯再是至凡折树枝和树叶，遮寒地冷饿了失踪佛子，可引心泉众佛子如吊回悲哀悲叹，问母我至何时方把家还母？言答3期末，打开普度清烧书清寂性清度佛缘，降道乃为救良善，降劫乃为收恶煞，血泪以于叹子归，须用真心体会老母娘的心声。末节时期，把握经现效圣法前，不畏考验，坚守愿解共赴龙华，极乐国任逍遥，随意玩耍成青龙，画彩凤无量尊严，在理天极乐之天国里，任意逍遥游玩，随意玩耍，成其青龙，化作彩色凤凰，任意去来，显现无量尊贵与庄严，不惧寒不惧暑，无数无管无阴阳，无对待治理，纯然理天，无寒暑冷热，总是恰是温度，无拘无束，亦无阴阳之对待，只有纯然一团理气。理天以跳脱一切阴阳对待，故无阴阳寒暑之分别对待，自性至理纯然，通达无碍，故无束无管辖无事，任遨游先天妙境门卷来，或下棋或将琴弹前暇无事，则任意遨游，观赏先天美妙景致，或下棋娱乐，或弹琴消遣。理天之境无闷倦之事，举凡一切活动皆随心之所至，意之所乐而为之。吃的是仙桃果琼浆玉液，穿的是穿云鞋仙衣仙衫，吃的是仙桃仙果，喝的是琼浆玉液，穿的是仙衣仙鞋。
仙桃果蟠桃之果实，亦称仙桃。蟠桃实洲即东海有山，名杜所山，上有大桃树。盘区3000里，曰盘木。武帝内传7月7日，西王母降以仙桃4颗与帝，帝时折收其核，欲种之。母曰：此桃3000年一时，中夏地薄，种之不生。帝乃止。论无极为圣域至善宝净尽而应通万化万类根源理天是至善宝地，是无极的境界，至圣之疆域。此地至虚至静感而遂通万物之造化，是一切万物之根源所在。自从那骄子会气数以道为母，我命七佛治理坤乾一元12，会子会开天丑会辟地寅会生人卯会辰会巳会午会未会申会人灭酉会地灭戌会天灭亥会混沌每会各10800年。一元共129600年。七佛治世，三佛收元，七佛治世南方是爱佛6000年，北方生玉佛4800年，即10800年。卯会东方甲三春佛3720年，西方有长庚佛7080年，即10800年。辰会西北方空谷佛5284年，东南方龙野佛5516年，即10800年。四会东北方祭天佛5800年，伏羲是代理佛500年，即6300年。五会中三佛收元，燃灯古佛青阳旗，掌天盘。莲慈会释迦文佛红阳旗，掌天盘。灵山会弥勒古佛白阳旗，掌天盘。龙华会万八在气数足天使成就，又在指丑会满地是完全子会开天10800年。天成就丑会辟地10800年，地完全至为会数尽，至是圆满。母会元灵收回，又会灭地，戌会灭天，亥会重回混沌清气，生为天盘部至星斗浊气，降名为地土海山川清清之气，上升则为天。满天不满者河汉星斗，此为气界所居之处。重浊之气下降则为地，大地为重浊之气所凝结而成，形成了土海山川，此为象界所居之处。至寅会天地交日月和照会阴阳和阴晕万类生全子会开天，丑会辟地，以完成阴阳二气之分判。寅会之时，天地阴阳之气相交，日月叠相交替，阴阳阴晕而育生万物品类。此即是先天妙开辟之本无极静态及动黄及坤乾，此即是先天妙理开天辟地之本源。无极主静，属理天；太极主动，属气天；黄极主化，属象天。
道即理理即道虚灵之妙道生一一生二二又生三道即是理理即是道至虚至灵万物本源之奥妙运用道本虚灵能生一一能生二二能生三三能生万物无极生太极太极生两仪两仪生三才三才者天地人万物因之而生生化万物图e://LCC_LCC_2 意图象集生化5万点 JPG 天既成地既立万物其北东土里无人焉缺少女男天地既成万物以其北这就是向天亦称娑婆世界堪苦世界苦海此岸东土等等名称不一而足这世界被创立之后尚无人焉缺少男女整个世界乏人管理统治那时节为母我无奈之处方舍我就六子其降凡间由于天地有定数子会开天丑会辟地寅会需要有人降生时机已至老母娘亦有无奈之处才舍下皇母之96元胎佛子以其降临凡间接受种种历练屡次的差援佛东土而下来一次反一次不肯治番于是老母娘每次差遣援佛子下凡降临东土每来一次又回去一次就是不肯留下来治理凡间东土无奈何为我造下血救三山托红罪了菩萨佛身在无可奈何之下老母娘只好造下血救在三山托红罪了原本就是佛菩萨的原胎佛子设一个大仙池其来洗澡趁机会先一邪收回礼天老母娘还设一个大仙池好让大家一起来洗澡趁机会将大家的仙衣仙鞋都收回礼天众佛子就醒来不见母面又不见仙衣鞋可在哪边众佛子就醒之后却见不到老母娘又不见仙衣仙鞋为娘我悲痛泪源自呼唤而众等速东奔莫要再敛老母娘因为要与众原胎佛子分离故而心中感到悲痛而流泪并且呼唤众佛子速速往东土而去千万别再留恋于礼天之舒适自在如若是仙衣鞋交与尔等尔哪个亦不肯再是临凡老母娘若把仙衣仙鞋交给原胎佛子则又没有一个肯降临凡间留下来治理世界折树枝和树叶遮寒地冷饿了吃松果子和饮清泉到了凡间若天气寒冷就折些树枝和树叶来遮盖身体以御寒地冷若肚子饿了就取松子果子吃口渴了就取清凉泉水喝
众佛子如吊魂悲哀悲叹问母，我至何时方把家还？众佛子听了老母娘如此吩咐，皆如吊失了魂魄一般，悲伤地哀嚎叹息，纷纷问老母娘：“我们到什么时候才能回家呢？”母言答：“3期末打开普渡清烧书清寂信清度佛缘。”老母娘回答说：“等到3期末节大开普渡的时候，老母娘会亲自烧书寄信给大家，并且亲自来度化众缘胎佛子，告一回家之路。”家相信书皇母训子师戒以及千佛圣训都是皇母烧书信度化佛子众生。众儿女心有一悲生大放为母，我且合同赋予。黄元听了老母娘的话语，众缘胎佛子心中有存惊疑，悲伤地放声大哭。老母娘见众佛子如此惊疑悲痛，于是写下了合同给众缘佛子，以作为将来回天之凭证。求道时的合同皆是凭证。自此，我缘佛子东土而奔至世界为男女在地人焉。从此，皇母之缘胎佛子便向东土奔驰而去，点治理世界，或为男，或为女，并传递人间烟火。母子分各东西，好不难过。自此，我众佛子受尽熬煎子各分东西，令老母娘内心好难过。而众佛子自此以后却受尽无限的折磨与煎熬。唐李白骨风师名利图煎熬，安的咸鱼不。至今时区只算6万年，载美享儿在世苦，母亲难安。自三山托一别到现在，区只算来已有6万年了。自寅会生人以来，至今未知出，已将近6万年时光。每每想起众佛子在世间受苦受难，皇母内心就难以安舒。一别千古，一别6万多年。今时夏运已至，为母降道差3佛半末后普渡收圆，现在时运已经到了，为换回在世间受苦的缘佛子，老母娘降下了大道，指引众生回天之路，并差遣3佛办理末后一着的普渡收圆。3佛燃灯古佛释迦牟尼佛弥勒佛，如何与老母娘同在一任理时修一理，不依人修道，任指真一人一出错，一理是良心2行公了，愿天不能言，地不能喻，人能弘道，非道弘人。结论而的敦厚善良，造就母的完美圆满，儿的光明坦荡，照耀母的灵明清虚，儿的柔和宁静凝聚母的慈悲感应，儿的知足感恩建立母的欢乐喜乐，儿的无私无我辉映母的无边无量，儿的屹立不摇契入母的永垂不朽。本尊与分身关系。On call. 资料来源：网址
https://drive.google.com/file/d/0b_site6/view pref equals 1 and page equals 109538991504767448305.
Thank you.